好，我们开始开会。我们第一个登记发言是黄瑞华黄议员，行打时间10分钟。谢谢大会主席啊，给我抢头香哈。我是等你来了，开始要开会啊。第一位，我想请教我们新上任的哈，我们地震处处长。处长，我还是站在我们县民的立场哈。欢迎你到我们地震处来，为我们广大的县民来服务。那么有一句话，人生就像舞台，啊，常会站在不同的位置，啊，有太多的啊巧合，也有太多的意外，啊，更有太多的哈啊这个缘分。所以今天啊，很荣幸能有此机会。跟你在议事堂里面共同来研讨我们的现物，那就是缘分。缘分的使然，我们更要珍惜。像某个处长都不会珍惜。好，我们进入议题哈。跟有一个这个立案哈啊，跟我们沈处长来探讨。有一户人家，他爸爸将两块的农地啊分给他两个儿子。一人一块，那这两块的农地啊都达到新建农舍的标准哈。在10多年前啊，他的弟弟，好，土地上也盖了农舍，也取得使用执照，也有门牌号码，也办理了保存登记。好，问题就来了，也就是啊，他哥哥的土地农地哈。的所有权状里面，有登记哈，有这个记载，有盖新盖农舍，那他弟弟的有盖农舍，却是他的所有权状里面啊没有登记有建物。那在2年前，啊，他哥哥想要盖房子，当然就没有办法办理申请了哈，没有办法办理申请。我想很简单的就是说啊，这块土地有盖农舍的里面的土地权状却是没有记载，那没有盖农舍的啊土地权状有记载啊，土地上有建物，这我想啊请教我们处长，这个要怎样来解套？跟议员报告，他现在我们要先看一下他当时的登记状态啦，所以如果是个案上，是不是方便把资料给你？你可以大声一点吗？对不起，我可能比较重听一点。我现在跟议员报告啦，我们可不可以就是说，因为他这是属于个案上的问题，可不可以把资料提供给我们，会后我们查清楚、了解清楚，跟那个议员那边做回报。而且当事人哈，也有申请给我们县府，那一年半载都没有下文，所以这个千错万错，当初你们承办人也有这个失误，所以在这方面无论如何，就是你们要来解决。所以就是会后会我们再跟议员请教详细的标的，我们查清楚再跟议员回报。好，我希望哈，希望能帮他解套了。哦，这个已经10多年的这个老案，啊，更希望处长你，啊，依你的这个啊职务方面哈，啊，能帮我们这个啊民众来解套。是，那会后我们再跟议员这边做。好，这个是功德无量。哪里客气，请坐。徐处长，对不起啦哈，我还是好像。亲爱的王院长哎。处长是，有一句话想要跟你共同勉励的。是是是，一个人的内涵哈，是他不在于他书读得多，读得少，是在于他个人的修养。是，昨天哈，我看到你的态度哈，跟你徐处长你的高尚的品德，跟你的修养，跟你的内涵了。完全判若两个人，真的。我看看最近哈，你在议事堂如果跟我们议员哈啊有争议的议题啊，当然是在站在公的立场，你的好胜心特别的强，而且你很容易动怒。我一句话跟你讲啊，要稍安勿躁，很多遇到事情哦，要冷静去处理，这样才对。你如果容易动怒的话哈，把这个议案啊，真的面红耳赤。第一，啊，影响你的肝脏机能；是。第二，破坏我们议事堂里面的气氛。好，第三，
啊，影响我们彼此之间的感情，这个很重要。是 是。所以哈、哦，你哈、哦，将来如果哈、哦、很容易动怒，而且啊一直要争这个面子哈、哦，我这里有带高血压的药。是是。因为我怕你高血压。谢谢议员哈、哦，昨天在议事堂上在针对那议题我们讨论了以后哈、哦。我回去我稍微看了一下那个影带哈，我昨天晚上真的是都睡不着，我觉得说你对我那么好，然后我跟你回答的这种口气，我真的是要深自检讨。那么多年来你对我一向都很善意啊，但是我在回答上面我真的要检讨，真的我改进，所以我现在想出新的方法来处理这事情。处长，我们就这个闲话不谈了啊，是，我们进入我们的议题哈，是，最近哈很热门的议题是。也就是农委会在我们台东哈、哦、来办四家收入的保险，是，那到五月十五号截止嘛哈、哦，我要请教，投保的农民哈、哦、情形如何？到目前为止大概是1%，我们全台东县是5000公顷，啊，目前是1%，当然这是示范性的了，所以大概50公顷而已。对对，我知道哈、哦，保险费用是52300嘛哈，对，那农委会啊是补助50%，是，那我们县政府是5%，对，对不对？对，那请教处长，是啊，政府这个示范的机制哈、哦，利益当然是善良的啦，是，那为什么我们县府只有补助5%？那这5%的标准是怎样来的？会不会太少？是不是还可以提高这个5%的补助款？报告议员哈，实际上以目前的状况，大概是因为试验性，照正常来讲，政府的补助也不可能那么多，因为这是示范性的，所以农委会在这个部分，它本来是县农委会出1/3啊，然后希望我们县政府来配合他出。我说农委会你可以出多少，但是县政府没有办法，所以农委会把其他的差额，它可以把它提到最高就是50%。啊，他所以他这个部分啊，县府的部分，当然我们讲就是说，以目前示范的状况，假如说我们台东5000公顷，只要有1000公顷来办的话，哈、哦，我们台东县政府就必须要负担2-3千万。啊，在这种状况之下，我们台东县政府以目前的预算来讲，没有办法那个，啊，因为这个不能算入，他有问过，不能算入。就是说我们从县府的灾害的准备金当中来吃出，这个不行啊，所以到后来我们的折中的结果就是啊，先你们县政府也表示诚意，先示范先配合一下，所以中央就说他们出50%，你们先配合一下出5%，他来龙去脉是这样。当然他希望是说县政府比照他，他说台中市，然后他台中市他出多少高阶里的部分，他们保险了100公顷，台中市出也很愿意配合。问题我们跟台中市的情形不一样，高阶里前台中市才多少公顷，我们的四家是5000公顷，所以不太一样。处长是，没有加入没有投保的这个啊四家，如果遇到风灾的时候，是不是还可以申请这个风灾灾损补助？不，都可以，这个是额外的。本来他讲说，这个假如发生灾害以后，要把农损的先扣掉啊，那个就没有，开始就没有，没有人保。后来他中央就说那个不算，给你的农损的归农损的，然后这个灾害归灾害的，所以这样才后来才增加了这个50公顷。本来是没有人要参加的。好，处长，我看了相关的报道了，是，那为何要办理哈四家收入的保险？它主要的用意是为了要因应天然灾害。还有市场的风险，当然这个都是有写得很详细的。那市场的风险我看是啊，应该是没问题的，主要啊就是天然的灾害这个风险最大啊，在天然灾害的认定上，这就是我们的主观哈、哦、本席也希望哈、哦、在如果有办理哈、哦、涉及到哈、哦、理赔的认定了、啊，我希望我们县政府哈、哦，一定要站在于秉持公正的立场，还有要配合我们啊这个农政单位，好好去啊这个勘验。我看这方面哈、哦，希望啊处长你哈、哦，一定要好好做。这个一定的。
对，一定态度。不要我们不要站在立场而来影响农民的权益。在现有的立场，只要对农民有利的，我们多全力来配合。这个，兄弟，我起码讲句苦话啦，哈，善因善果啦，公部门也是可以行善的，是是是，这个你要记得，是哈，种什么因就得什么果，好。谢谢你，谢谢主席，本席到此为止。好，谢谢黄瑞华黄议员。我们接下来请林三天林议员。谢谢，大主席，各位早安。那个许处长，麻烦一下。老赵，你伫建设处的时候，这个有关的路边停车，你总共有发包过几标过，几当停？两届。来，你大概说明一下，第一遍是民国几年到几年？假如我嘛无记唔对，应该是100年到102吧。哦，那总计是几年？应该是两年。七 S 第一次是几年？第一次应该是两年吧。第一次应该是两年，三年或者。乱来啊！三年就三年的。啊？我白来啊！我咧讲白查，第二次呢？你讲我白查，我你知影？第二次呢？第二次几年？啊？第二次在你手上发包是几年？你以你查到的资料为主。不是，混蛋啊！你这今天、奇怪，我讲三年，不要问执行了。没，我讲两年，你看。我请问啊，你第二次的花苞是几年？林野，第二次的花苞是几年？林野，你假如认为说我在这个第二次花苞是几年的？你几年你知道你就讲几年嘛。我要问你了，几年的？你知道几年就几年嘛。大会主席。这个不知道很知性。我跟你回答，你跟我说啊，你是不要玩 gay 了吧？你想要搞派啊？你想要搞派？你请说，来，我现在再请问你，啊、对吗？处长嘛，你干嘛跟我说？好，处长，来，我请问你，是在你任内，你第一次花苞，花苞，第一次是100年，哎，是几年？啊、任期几年？我报告一眼，啊，报告一眼，我是说你是几年？我是说你第一次花苞。厂商标到这个案子，他的权利金，他的权利是几年？第一次，请说。你说几年就是几年嘛？因为我跟你回答，你跟我凶，你好，那好，那你请回答，是几年？归你。我刚才讲两年，你说不是。好，两年完。第二次呢？啊，这三年就你又说不是。好，第二次呢？三年。第二次三年。是。那我请问你哈？是。你这个要。停车场要招租，要不要公告？当然要公告。好，请问公告日期是多久？导演，你把我问倒了。哎，公告日期啦。你把我问倒了。我在问你，我请稿。不是，公告日期是多久？你把我问倒了嘛？因为现在我不是承办人员。好，你不是承办嘛？既然你先说你不是承办哈。哎。我请问。是。第一次是几年？你再仔细说清楚。一眼。我现在所讲的哈，希望你这个过去发生的事情，你既然要准备资料，你就针对的资料来说明大概多少嘛，因为它是公告的事情嘛，好，又不是说我自己在那记那个。好，就像你问我说昨天，好，那你说第一次两年嘛，对不对？啊，第一次两年嘛，两年或三年，我这个搞不清楚了，就两年或三年嘛。啊，第二次嘞？你现在把我问倒了嘛？第二次嘞？奇怪，你为什么会这样？第二次几年啊？我跟你讲，就是说不知道两年或三年，你去查原来的公告是怎样嘛？你这个你不敢讲嘛，对不对？啊？你唔敢讲嘛？中文处为什么不敢讲呢？中文处长来敲起来。这为什么不敢讲呢？没有关系，你别安尼袂要紧。我甲台东人报告，至少甲咱现场，我见到政务室的处长，来甲你说明，在医院的任何咨询，一问一答，不能缓咨询。这个是一个民主的殿堂。那就刚才我在咨询许处长在任内建设处就有关台东停车出租给厂商的问题，这个本来都是很单纯的。那我不知道这样的回答你是否可以满意啊？哈，江处长，我请教你，在你的了解，停车出租给厂商来招标。依据台东的停车管理自治条例里面，它管理的管制的所约定的是一次是最多不能超过几年，不能超过几年哦。哎，路边停车几规定多少？你不在吗？哈，我没有很清楚。对，那周副处长，注定
我拄只吼，有甲迄法规吼，轻轻甲条例看啦吼，啊是属实的啦吼，迄拢无法度违作啦。是。伊根据停车的管理条约内底有写，伫第五条内底有写，招租的单位它的期限是两年嘛，是不是？依照本府所定的一个路边收费停车场委托民间经营管理要点第五点的规定吼。一起共工路边停车收费停车场收费业务委托民间经营管理期间，一次是以两年为限。哦，对对，我这样想一下。好，那我跟你报告了哈，在许处长的任内，第一次的招标违反上会的约定。他第一次的招标啊，他为期三年，那第一次的招标金啊是1000多万的，那第二次啊。我不知道他用什么去方式什么动作在操作了哈，也是三年了，那是不是跟这个本法哈有违背？你去查一下了哈，哈，来，但是我给你报告，第一遍是三年，这规定是两年，一季人都用三年，第二遍伊同款过用三年，第1000万即马变到第二标的时候，第三年变做600几万，这个是不是涉嫌土地厂商？你回去查一下了，到我跟再进一步跟你报告。吴庆龙处长啊，他现在在这个位置啊，他也同样做路边停车的招标，但是他非常的守法，两年啊。以上跟你报告。那为什么一个人在试做就可以违背法令三年，另外一个就要遵守法令，让台东人了解说县府里面是不是有人胆大妄为，这个有没有涉及违法违私？你去查一下。我希望你用正式公文书给我。你看许处长他是怎么解释？当时这个停路边停车是有多少人去参与讨论，还是他一个人自作主张？我希望你把原本的公文把它调出来，就水落石出嘛。好，谢谢议员。好不好？来，朱定立小姐，我们协同业管单位就这个部分好、哦、来做一个说明。好，好，好，李小姐，那谢谢江处长，李小姐，许处长是，你老婆没讲，马明建立了。好，议员，我没讲，你要我说明，没讲，不用说明。不用说明，第一个不用说明，你也不用说明。你假如喜欢哦，不用说明。你用这个你喜欢的这种方式，你假如肯正式到地检署告我，那个，你请你这地检署告我。你也你回到位置上，你有这权利吗？你回到位置上，你有这权利吗？你要回到花园台啊。你有这权利吗？你不要以为说哦，你讲话大声就人家怕你。你可以正式到地检署告我，这就浪费了。但是你告我以后，这个案件啊，你脱离不了关系了。我告你诬告，你涉嫌图利厂商。我告你诬告，你敢再敢正式去告我？我告你诬告。今天生气，你敢不？不敢讲真话。真正起码啊，男子要到今后才是浪费啊，开始在忙造了啦。两位，到地检署去告，请两位稍微控制一下情绪。敢做敢当，台东停车是我提的一个游戏规则。厂商得标不得超过两年，但是台东的喜乐桂连续三年出租给厂商，这个是我得到保密好不好？自己去查一下，我把黄金店给你听好不好？那你现在回去，我把黄金店，你赶快去调你的资料，我把黄金店给你。他可以伪造的就尽量伪造，哎呀，这个政风处一定会查啊！不要，不要胡言了，不要得了不切实际的消息哈，乱咬人啊！你不要做那种角色了。我确定，我想说，在台东哈，一眼的天子就只有两个字了，监督了。如果你选了这个，你不讲话，干脆就不要选了。我不知道台东人的解读是怎么样了。我们尽情去做，把宪政朝向一个健康的方式来做就好了。那就不管我们说在文化处，文化部长上次来给客委会，你提出的跟刘兆提出的1亿8000万的对一些日式的宿舍要整建了哈，我希望你要落实当地文化的一个基础哈，把它变成一个文化产业了啊。我跟我想那样，但你千万不要再布上一个税科的这样的一个后尘了哈，这社会观感不好了。就特定为了某一个人，然后花了大钱，然后他又做得不起来，然后那些原住民哈是可怜了，只有5、6个哈原住民，不要喊得很满天响亮，是在为原住民打造一个优势的工作环境前，你的个性都不是这样嘛，要普度众生啊，可以做是全民性的啦，好，不是独特，说也没有一个错了。
花了1300多万的税科，是不是有符合台东的期待？未来在日式宿舍里面，是不是把一个文化转换一种产业？好，文化转为一个产业，那个都可以有序的。那我也顺便跟你报告了，如果有一天你坐在建设处的高位，如果我在做停车的出租的时候，我希望你要依法行政，2年就2年，不要像喜乐贵啊，不清不白搞3年了啊、哦！大主席，我希望说哈、哦，像这样的官员呢、啊，我平常心讲，你今天情绪比较好了，你怎么不管控他呢？怎么不管控他呢？他要回答嘛？说两位要心平气和。我本来就很心平气和、是他的答询用这方式，你可以接受吗？问政两位不要这样吵来吵去。怎么会吵来吵去？报告大会主席，那吴院长，报告大会主席。我是哦。好、哦，其实这个只是把它凸显出来而已。你就讲嘛，啊，我在我任内就是3年。啊，3年是什么原因？问、啊、大家可以讨论，可以讨论。问大家都有在听啊，对不对？啊，像他这样不敢讲呢。他有讲啊，他有回答啊，2年3年，你们两个争执2年。他讲3年还是2年？有啊，他有讲。啊，小金库他那时候说他跟人家钱承接的，他要帮洗那个吴庆龙擦屁股的。吴庆龙有这么糟糕吗？自己做事你就自己承担了，卖那个细节上了，也闹亏了。没啦，因为伊嘛跟你回答伊，毛两年毛三年。伊也进来弄3年啦，哎，来查了也闹亏了。啊，你嘛认为讲啊，伊讲的无事实，还是违反这规定？钟市长，你嘛叫伊讲，叫伊去查看嘛，对不对？好，钟市长，来，我再说。你时间搞，你时间搞，你坐，你坐。好，谢谢，我等一下。好，我们接下来请江建硕江议员。好，谢谢大会主席。哦，刚才一阵激情。哦，我看这样，学会许处长。江议员，刚刚您好像想要说明什么，却好像没有机会说，我给你2分钟说明。报告江议员，谢谢哈、哦。我想在停车收费，一般来讲，当然它有它的规定了哈。他在停车收费，他的整个条文过程当中，比如说他规定是这么样，但是他后面大概会写，最多的话再延长一次或者延长一年，当然那个在所有条文里面他会这样写，啊，以台北市政府的话，他的时间是3年，但是必要时，假如厂商没有违规或者没有怎么样的话，他可以再延长一次，再3年，这台北市政府的，我想停车收费的办法大概就是这个样子，但是就主要原因在看哪里，主要看你在招标的时候你怎么公告。假如说你招标的时候没有这样公告，但是呢后来你才改，那就违规违法。你在招标的时候它是公开的，所以这是适用每一个人啊。这个我想这个一般来讲办法是这样，你在招标的过程当中，你这个所有的法规，我想所有的那个招标条件大家是一视同仁，你有办法进来标你就标，你没有办法标你就不标。所以我想这个我做这个说明，他跟你条文怎么写，那是他是基本原则是这样，但是我想他条文在另外一条他没讲，他得延长，他表现不错的可以得延长多久，然后另外就是这当然多少时间为限，他会有这个规定，啊，这个都在公告里面都会看到，绝对不会是说我招标的时候公告多少时间，然后我在订合约的时候又不同时间，那假如公告是多少时间，你在实际在合约的时候你改变里面的规则，这个就牵扯到图利，或者是说有其他的这个违规的行为，所以我想做这个说明。这个我想在采购里面大概都是这样，就是他在经营期间期满，他经营的良好，可以再续约嘛？他可以再延长多久？但是以一次为限啊，多少时间？他当然都会在里面都规定。OK， 他都会规定好。怎么？台北市政府就是3年，他再延3年。您有听清楚了吗？我了解。好，因为我们议会经常有议员在指控，可是指控到最后都不了了之，然后又每一次又重复再提起，让我们议员听了也很不是滋味啦。所以跟议员报告，刚刚我也跟林议员说明是说，我们会就这个部分协同业管单位来做个了解或做个释法的一个说明。啊，以后哈、只要有议员在议事堂上指控，你政风处在下一次会一定要提出书面报告，向大会提出书面报告。了解吗？可以，这样可以做到了哈。可以，因为每一次都是这样啊，很多指控，结果都到最后都没有下文，然后下一次会又再重提，我们也受不了。是，
好，所以这封处一定要针对着议事堂上有任何对行政部门的任何不法的指控，马上调查，在下一次会向大会提出书面说明。好，是，好，余处长您请坐。好，谢谢议员。徐处长，最近在办理转作的这个限刊，是。可是这些年来一直很困扰小农，就是在转作的时候，转作的作物不能有所谓的大宗作物，比方高丽菜、包心菜这一类的大宗作物。可是我们一般转作的小农，他可能只有两三分地，两三分地他转作短期蔬菜、短期的叶菜类蔬菜，一个多月、两个月，最多三四个月就收成了嘛，是不是？啊，他种植的面积，他如果说不是两分地、一分地以上、两分地、三分地，不会受市场价格的太大的影响嘛。他也许只种几里地，哈、哦，一两百棵、一两百株的高丽菜，可是却不能纳入转作补助，这有没有道理？议员，你现在已经讲到我们的供销的那种平衡的问题了哈。啊，像我们前一段时间刚好因为尼伯特台风之后，然后因为又经过豪雨，所以高丽菜高的时候高到某一个状况。但是这个没有错，这个我们理解。可是我现在讲的是小农啊，因为在转作他的小农的转作，他是友善耕作，也许无毒栽培。他做的也许只是在这个小部落小社区里头贩售，或者是亲戚朋友有做小生意，做自助餐，做小吃部的啊，提供给他的亲友来贩售给他亲友做生意用。他不会受市场太大的影响，也不会影响市场价格啊。啊，这样一个竟然要受大宗作物的这个影响，这没道理。议员，你这种质疑，我觉得说我们在下一次在农委会开相关的会议的时候呢，我想我们这个会再提出来。因为我们农政主管会议大概六月下旬会开，我会把相关的这种建议哈，我们帮跟尤其是台东县的相关的农业的问题，我们会提出啊，在那边跟他们沟通。其实议员你的意见我们是了解，我们也很赞同你的看法。但是因为在农委会他的转作当然是牵扯到那个经费的补助啊，他所以嘛这个不合理。我今天提出来就是这个不合理，现在是相关会议或者是你写我们写个报告给农委会，在认定在限刊认定的时候必须要排除这样的因素嘛。啊，比方说我现在去申请我种玉米食用玉米，可是两个月后才来限刊啊，或者两个半月，我那个食用玉米已经收成完了，是啊，是我现在种别的东西了，结果就说啊，你跟申请的作物不符，这根本没道理嘛，要去考量一下嘛。是，如果是那个资深的那个负责的承办人员，他 OK 哦，他懂这些哦，一些新进人员、新考上公务员的，嚯、哦，什么都要按照规定，他又不懂这个农业，好，这个、跟他说明他也不懂，好，这个我们来都不接受。我们来努力，很多的农民在向本席抱怨，是好、哦，所以我们一定这样的小农栽培、小面积的栽培跟大宗那个作物是不一样的，是有它的差异性嘛，是好、哦，这务必要向中央反映。好，另外麻烦那个影片帮我放一下。手持捕捉器，这个5月9号，很遗憾我们农业处没有派人。因应卫少保全及陷阱围安能量提升及对低杀伤力装备之需求，本厂与民间企业合作发展手持捕捉器，以压缩气体为动力源，全重仅约1公斤，有效捕捉距离约4到8公尺，使用时将捕捉网射出，瞬间张开的网体快速有效地干扰压制疑犯行动，可避免肢体接触伤害及减少伤亡几率。好、哦，这个本来应该要给警察局看的，但是为什么给你看，你知道吗？我们现在不是外头很多流浪犬，有攻击性的流浪犬。对对对对。好、哦，还有前两天猕猴在街上，我们束手无策啊。
我们用吹针，吹针距离有限，而且你那个猕猴用吹针真的，我一吹出去，它跑掉了嘛。是。但是刚刚这个捕捉法是很好用。好。所以我有邀请5月9号，是不是农业处也派人来？本来说要派人，后来当天中午一说临时有会议，没有办法，很遗憾啊。我是建议我们农业处也应该要采购这个，包括我们动防所，我们流浪犬的这个捕捉哈，这个也很人道啊，这种捕捉方式也很人道啊。我跟议员报告一下了哈，那个设备大概多少钱呢、啊？10000多块而已啊。议员，我这样好不好？我换个角度来这样的哈，我们将来可能可以雇工嘛哈，或怎么样的方式。假如说有这样，因为这个还是要熟练嘛。假如说因为这个设备买了，但是不会用的话，那个设备就没有。啊、那个他们会负责交。是，我现在而且我们他还有一种训练的，哎，训练用的。我们来聘请，比如说你告诉我们哪一些人会这样。如果采购的话，205兵工厂会派人来啊。不是，我是说我们会派人来辅导。哪一些人会这个样子？比如说我们跟哪一个团体，比如说是期待协会什么协会，我们跟他合作。假如发生这种状况的时候，请他们来支援，然后用雇工的方式要多少钱？我想这个来处理的话比较快，而且比较有效果，而且他们也知道怎么抓，而且他们在设的话也比较用对这个仪器的。那、啊、你的意思都叫我们期待协会要准备，然后到时候我们来去抓。来合作嘛，来合作，因为这个是我们用我们动物那个我们防治所那边就有人员了嘛，是不是？啊，我们森林公园雇了那么多临时人员，找几个来训练吧。啊，他那个半马锁，他可以训练用啊。哎，我是觉得哈，这个有时候专业哈，像你们那个鸡蛋协会的那个那个教一下就会了啦，那个所谓的专业教一下就会了啦。那个你不用担心那个操作上的这个问题，那个操作没有太大的困难啦。哦，尤其是有当过兵的都 OK 了。买设备了以后哈，实际上比如说我买了3只或者4只，花了45万块。但是我是为了我们同仁在执行这样任务的时候，常常会受伤，很危险嘛，没有必要以身犯险嘛，用这个作为工具刚刚好，好，又可以达成任务。我们来研究看看，是我们买设备还是用委外的方式来处理。OK， 好，今天时间已到，谢谢，谢谢大会主席。好，谢谢。那我们接下来请吴秀华委员。谢谢大会主席，大家早安。首先要请教我们还是农业处哈徐处长，要照辛苦你了啦哈。首先我要请教啊，处长，您知道这个台农发这一间公司吗？知道哈，最近知道，去年最近知道，是现最近是大概上个月那个李建通李总干事跟我讲，是，所以上个月你才知道啊，他其实是在去年的12月5号就成立了。啊、哦，是农委会，对，农委公司我是知道，就是跟我们台东有关系，是最近才知道。哦、好，你知道我要讲什么事情了哈？他就是台农发公司，它是农委会成立的一间公司，然后算是台肥底下的子公司嘛。它重组之后成立一个台农发的这个公司。那你知道它成立的主要的这个目的是为什么吗？是外销。外销，对，是我当然简单念一下了哈。它成立的目的大概有几点啊哈？它主要的政策大概是第一个，就是我们协助我们农委会重整国内的农产品产销的供应链。第二点呢，他写到是扩大外销国家地区及通路啦哈。第三点，强化台湾农产品的国际行销，例如像我们香蕉在日本的这个行销啦哈。而且他还强调绝不介入抢单哈。再来第四点，吸引有志一同的青年农民回流投入产业，带动农村的发展。第五点是让农业回归台湾产业结构核心地位，再现农业繁荣盛景了哈。所以站在这个我们台东市农业大县来讲，我们是不是对这间公司其实应该是乐观其成的，对不对？大方向应该是我们是乐观其成。假如那个公司本身的功能可以发挥的话，当然我们是乐观其成。好，那他去年十二月成立到现在已经是5月了，5个月过去了。我请教一下，目前他对台东这个关于我们台东农产品的这个行销，目前为止有跟我们农业处来做过任何的接触吗？到目前为止还没有。到目前为止都还没有了哈。所以我们知道这个台农发公司最近的一个新闻，
不仅是没有来接触我们的台东县的这个农业单位哈，包括我们的农会等等都没有来接触，说如何帮我们的农民来做行销。但是我们知道的第一个跟我们台东相关的新闻，却是这个台农发与民争利的这个新闻了哈。我想处长您刚刚也提到，您知道这件事情了哈。他这主要就是说，因为台农发他本来是应该是要协助我们台湾的水果来做这个出口嘛，我们台湾的农产品，我们各县市的农产品来做出口。但是呢，现在新闻却爆出说他要自己来种水果。好，那你知道这件事情是？所以那据您的了解，目前台农发在我们台东，我们别的县市我们暂且不管，就台东来讲，他在台东大概承租了多少的土地？目前他们跟国有财产局国产署哈，国产大概是在瑞野那地方是200公顷，种厚梨世家。是国产署台糖的土地吧？对，据我的资料是台糖的土地嘛。台糖对。200公顷对。200公顷，那我们整个台东县的凤梨世家一年大概是种多少公顷？目前大概是2500公顷。2500公顷，那200公顷大概就是占了这个总产量差不多10%。但是假如以一个业主来讲是，那当然是几乎是最大的嘛。对，所以它变成是一个最大宗的一个这个农民的，对不对？假设他这个200公顷都来做的话，他生产这样的话，他可以对我们台东的凤梨市价的价格大概就有操控的那种能力了。这个就是接下来我要跟你讨论的问题。你知道他主要就是租200公顷，而且是要来种凤梨世家。那这个是一件其实是非常对台东的农民来讲，这是非常严重的一个威胁啦，在我们来讲。那你知道他是用契作的方式，或者是他是要雇工来种世家吗？这两种方式来讲，有什么样的差别？他们的优缺点，你大概可以。契作的话，当然就是跟我们台东的优秀在这方面有经验的来做契作。当然，这个对我们来讲的话，其实我还是回到原来的那种成立的目的了。是，假如你这个公司本身的可以达到你成立的那个目标，就是说对，各国的管道能够做好这个产销的那个管道哈。是，假如能够做得很好。这个当然对台东是相辅相成。对，假如说你自己本身，比如说他目标以凤梨世家来讲，主要的销路是大陆。假如你这个公司本身跟大陆之间又没有办法媒合，那这下来讲，你生产出来的东西变成是一定往内销，或者往其他地方。假如其他地方只能销了20公顷、30公顷的产量，那其他200多公顷就反灌到国内。你如果可以外销是好的，但是你如果像你现在讲的这样子，如果反观又回来销国内，那这个价格那就很惨，就很惨。因为我们的那个凤梨世家现在价位那么高的话，是其实它是连锁反应。假如说现在外销受阻碍的话，它会往国内走，往国内走不是单单凤梨世家的价格会往下降，是它会影响到大木世家，然后整个往下降。就所有相关的这个农产品都会影响到，因为你量的话，不管是凤梨世家、大木世家，它虽然是不是一个东西，但是它是相辅相成。对，你这个价格，凤梨世家往外，所以大木世家它可以占的那个市场大。而你假如说回来的时候，它会互相竞争。是，它互相竞争的话，尤其是我们现在讲凤梨世家最盛产的时间是11、12月到隔年的4、5月。这一段时间大木虾也出来了，嗯，我们目前没有世家，大概是5月到7月这段时间什么虾都没有，大木世家是其他7月以后到隔年，处长，所以这个会冲突。好，那所以说你讲这么多，所以站在你农业处的立场，你对这件事情你觉得你是赞成的吗？还是你要是希望那个公司本身假如真的能够发挥它原来设立的功能，我们乐观其成。那你不觉得他这个来租这个200公顷来种凤梨世家是真的是与民争利？他影响应该是最快的影响，应该3、4年后了。但是3、4年后，现在农民已经开始担心了。对对对对，你知道好多农民都已经在跟这个农会的这些人在讨论说啊，这样这怎么样啊？你要一点英雄得弯的给销啊。是是，所以农会哈，在我们的外销当中，它大概占10%-20%，是它已经可以影响到我们整个价格了。我请教过。我请教过几个农会的这个好朋友啦，他们都是觉得这件事情是不可行的啦哈。我想不知道他跟他们在跟处长来讨论这件事情的时候，是不是要把相同的想法来告诉你？包括一眼，我相关的资讯、相关的地方的反应，
我已经第一时间上礼拜已经传给农委会的所有主管，是啊，农委会已经针对这个问题有大概说明，他也会把我们的顾虑，把我们的顾虑，对，我们也让农委会的主管都知道。因为站在我们主管机关的立场，我想你这个事情，因为是牵扯到农委会嘛，哈，所以可能这个时候你也必须要把县级的几位立委，可能也要请他们来做协助，告诉他们说这件事情的确是确确实实的影响到我们台东县农民的生计了，哈。其实外县市的立委好好立委已经非常积极。那外县市的立委非常积极，那台东我们的三个立委呢？那个苏正清、对，我看他非常关心这件事情，对，民进党的立委他已经大声疾呼的在修理农委会了，所以这件事情有没有可能喊停啊？公司成立是不会喊停，但是公司成立已经成立了，当然是不会喊停。我是说在台东土地来种植这件事情，是不是跟现有的农户来合作？比如说我们台东现在5000户，是不是找台东目前优秀的业者来做契作？我觉得这次反而是比较实在。所以说做契作的方向你们是可以接受的，这样子农民是有利的嘛，对不对？所以说我觉得做的，对对对，处长你们要特别注意这件事情了，我不想要说本来一个利益良善的公司最后变成说变成一个这个像是财团操控，它可以来垄断市场，因为你知道这个农业市场是自由经济嘛，那你这样子变成少数图利特定的人士或特定的公司特定的厂商，然后造成农民的伤害，我觉得这个不行啊，而且农会也有反应了，而且你刚刚讲到它2000公顷在瑞元啊，是不是200公顷啊？对，200公顷在瑞元，那目前据我所知，这边都是很大棵的树木，这已经是造林一整片了。对，所以你把这个树又砍掉，这跟农业署有关系啊？你把树又砍掉，然后来种植，这样这个听起来也是怪怪的啊，这也不太妥当哈，处长。所以这件事情，我想后续是不是你可以出面有你是主管机关，你出面可能邀集我们这个农会你刚刚提到的李总干事等人呐，哈，还有我们的这个县级的立委的服务处，我想你们可能都必须要结合一起来开一个会，看看怎么样针对这件事情来做处理，好不好？我觉得应该用更积极的态度，因为你说你上个月就知道了嘛，对不对？所以我觉得上礼拜我已经把相关的反应给中央了。是，好，那这件事情我希望可以再继续来关切，然后事后有什么样的进展，我想也拜托处长可以让我们知道一下，因为非常多的好朋友，非常多的农民都非常关心这件事情了哈。是，好，那再来就是提到刚才我们这个黄瑞华黄议员有提到的这个四家跟水稻现在要试办这个保险了哈。可是我刚刚听你跟他的询答，这样听起来似乎站在县政府的立场，因为你要负担这个5%，似乎你们不是很鼓励哦。不是，因为开始的话，其实刚开始定的价格不是这样，开始定的时候是8万多、9万多，他后来是改到5万多，所以刚开始在讲的时候，他都没有数据，也就是用推测的。是到后来经过这几个月以后，到后来才5万多。处长，我知道，因为现在在试办啊，哈，那我想说你们尽量来鼓励农民来参与啦，我们这试办，因为现在气候变迁实在是太剧烈了，所以农产品的损失非常的严重，那你们就密切来注意一下这个，我们其实是蛮支持他办这保险的，我们推行看看这个可不可行啦，哈。好啊，也像黄月刚讲的，这个认定一定要从宽啦，哈，好不好？好，那就到这里，谢谢。好，谢谢。好，谢谢。我们接下来请林三天林议员。谢谢，钟处长，来请起来好不好？许处长，来我嘛拜托你请起来。高赞，我轻轻来问下你，轻轻来回答好。你平时我再做请教你。是。伫你进来，你对于路边停车、台东的路边停车做发包的动作，第一，你有公开招标不？一定公开招标哦。第二，公告时间是多久？时间做歹势，我头拄啊，你问到即马，我都无机会查。哦，要无查到对，啊无你等伊了吼。我这毋是你的单位。好，我是讲你伫迄个单位同时啦。我即摆咧甲你问对，讲你在建设处的时候，你注意听，我轻轻的问，你曾经作为一个处长，对台东市区的停车有2次的招标嘛？一个是呼尾，一个前3年一个阶段。后3年一个阶段嘛，是不是？我大概跟议员说明一下，你说明在成立的哈。我当时我们在成立的时候，在县他说对好不好？那建设部分的话，大概有三个部分在做整合了哈，在建设处里面。缩短好不好？是赖秋敏赖巨正。缩短了好不好？拜托缩短。土木科的科长，
然后那个都计科的科长，他们三个是一个小组，执行小组。所以这个事情最清楚的就是当时的召集人，就是赖基正。啊，这个事情我想罗一龙七脉他最清楚。好，他是召集人。那这样子好不好？那你就直接会后，你就把你知道是当时的发报的一个程序，你就告诉曾峰市嘛，好不好？把相关简介的资料，你可以解释的就向曾峰市解释，好不好？我拜托你了，安排好不好？好的。那个，那议员我来说明一下，不好意思，因为我刚到任没有很久。行。刚刚我有跟我那个当时业务承办科的一科的科长联系过。哎。当时确实本府的建设处。有把当时这个委外管理的这相关的一些公告也好，邀标资料也罢，都有汇签给我们。好，当时确实就这个部分已经一定程度了解。好，所以初步这样认为。来，我跟你说明了哈，我跟你讲了，朱六，你别直接跟我讲了，你用公文给他说明了，没问题。你用公文给他说明了，没问题。那我再请教，许处长，在你的记忆里面，沪光港口的一个停车花包是不是在你任内？是啊。好，请问。你是公开招标还是私底下指定厂商？一定是公开招标啊！公开招标，公开招标，为期多久？为期哦，开始的时候用短暂的那一段时间是找委托人家，开始的时候两几个月吧，开始是几个月。正式招标了，正式承揽的时候。正式招标的时候是一年吧，今年啊，一年吧。只有招标只有一年，正式的时候是一年吧？确定一年。没有啦，因为我们是分好几次啊。好，没有关系。既然你说了好几次，我也顺便拜托你。把沪钢也听我讲，好不好？我讲完换你讲，我会让你讲。我讲了，我你讲。我拜托你，把沪钢的停车位出标的几个阶段、几个阶站，我希望你把所有的上开的资料。赶快有人交给政府处长。政府处长在来看，我无要交给伊，伊来咱来看。哦，安尼你脾气较大就对了啦。我无代无就交。既然在议会主动提起，你要良善主动的告知了，这是你的责任跟义务了。报告议会，要颠倒了啦。我来答复好不好？好，来，请说。我即马来甲你讲啦。哎，请说。我右边停车迄当阵，那我记忆没有错的话，我叫赖秋美、赖基正做召集人。我希望讲吼。你有机会甲签甲签稿，来龙去脉，迄当中我都授权了一这部分。比如讲，按做市场收费授权上面啦，啊，路边停车没有关系啦，我不是跟你争议这个啦，不是啊，你也不要把你气吼，整个你的核心在哪里的，这个不是重点啦，重点你请注意听啦，我们今天在监督，就重点说依据他的管理办法，几年就几年啦，啊，是不是有照正常程序？花苞，我们要的是这个。我现在跟你说明的就是说，哈，这个资料谁给你的？你问他说，为什么你会拿这个资料出来？你没猛接过的猛，你也拿回来，你看。我召集人是赖秋明。好了，不讲跟你吵架，好。啊，召集人赖秋明啊。好了，好。跟召集人都是一样。好了，赖秋明给我的啦。召集人啊，你来赖秋明给我的啦。哎，好，对啊，你都以召集人啊。我那时候是授权哦。授权记证你好了，授权你可以切割的很那个嘛，好，不是切割了，哦，我负责的，哦，今晚来帮授权啊，政务处长，在筹备做阶段，我只要告诉你，我希望你秉着你的良知查下去，一定有疼啊，好，我讲一听你听有了。想跟议员报告哈，我想在昨天议员在执行的时候，那个都是书面好不好？好，我们有很多时间了哈。依照你的事项来做说明。钟处长，是，你是要有使命的人，上天就是给你使命了。但是一个客观的环境哈，让你很难去抉择的时候哈，我就像昨天要求你一点了，社会观感把它铺陈好就好了。人不是十全十美的。当然是你的工作嘛，那是你的工作嘛。当年你跟罗组长配合，那个也是你的工作，没有人怪你了，有谁敢怪？对就对，这是一个是非而已。那我们今天所讲的，既然在大会提出，你就用一个很是非的观点去切入嘛。我不是说叫你要偏颇，或是要去怎么样，我没有那么伟大，我是希望你站在这一个高位，依法行政就好了哈。当然。依法行政有时候是一个社会的氛围，有时候不是刻意要去犯罪犯法，得以容忍的范围来对，违罪我们就不追究了，法律的
的界定是这样子的哈，不是讲我阿都去啉一个烧酒，然后都甲讲个一这块不是这样子，我意思不是这样子。未来在台东整个施作，我们要把它上轨道，就像有关于路边停车的问题，我们这个健康的城市、和善的城市、良善的城市、观光的城市，你对路边停车、弱势的一些残障的停车格，是否有兼顾到一个社会的期待了？那得先要有进步。你要怎么跟人民收纳税的钱？你要怎么叫人民去付这个钱？我们都没有话讲，但是要公平分配啊。对厂商来讲也是公平啊，那为什么吴庆荣处长他可以用两年的时间来做一个限定的规范，这到底是为什么？你去查就好了嘛。好、哦，我们在这里做一个高度的一个对立，没有意思了。好、哦，来，你请说。我想是不是跟议员说明一下，我们政务处会依照议员你执行事项，会协积极的协同业管单位就这个部分进行了解。然后把这个了解结果向大会这边来做说明。那我想办，我们一定依法处理，我们一定依法处理。这里，但是我要跟议员说明的是说，当时候建设处在办理这个委外招租的，哎，没有关系，你去了解内容，相关的资料都已经有签会，我们没有关系。那你我告诉你啊，你要知道啊，你听我说，不一定，政务室签办的资料就是合法，当然没有错，记得，哎，我知道，好，我知道，很多事情为什么在违法当中啊？那个是一个点线面去勾串起来，才有办法去达到目的。不是说一个人他就有办法做，所以你要很仔细去阅读里面的游戏规则，跟包括他颁布的一个条例是怎么在进行的。第一个，你像台东的任何的招标案，是否有在招标起的限制性的一个问题？公开的招标，但是他把缩短的日期，你去给他查电影城是不是？有这样的现象，审计室是不是已经提出纠正了？你去查。所以讲啊，你讲啊，你不要把一下子哈，从上到下都是讲合法了。我今麦继续在跟你讲，审计室点出电影城的一个招标是违法违私的，你去再把它翻审计室100年度的报告书，你去看一下，你就了解了。谢谢议员，我想针对审计室的审核报告，县政府也就依照规定会来答复了。那我也跟议员报告就是说。我们县政府所经办的各项公共工程，它的履约期间也好，招标条件也罢，如果说有任何抵触到法令规定的话，厂商也可以。但是有时候你要知道，法令的规定哦是有漏洞的、哦、啊。法律规定怎么会有漏洞呢？如果说有漏洞的话，我们也欢迎你们给我们指教，我们愿意就这个。那你就是说没有漏洞，就是法律没有漏洞，就是不是说法律规定有漏洞。后半段我们是依照法律的授权再进行相关后续的行政决定嘛？那我在这里还是拜托许处长，我轻轻的拜托许处长，就你任内，台东，我会不会不理解事情？我们的自治条例，你可不可以把我们的停车场自治条例整个拿出来？好了，你那个是不是从其他地方印过来的？好了，你是不是搞？我就告诉你了哈，我告诉你了哈，在这里不用辩驳。没问题，当然我要敬重你啊！啊，有问题改善嘛，就这样。林毅，我现在是这样哈，时间到了。我说我们违规，我愿意接受政风调查，然后送移送我办。但是，假如说你是无地放矢，我希望你以后下一次是你在无地放矢啊，在议会里面公开。你又开始了，因为每一次都这样。啊、你上次说小金库说我怎么样，我没有怎么样的时候，为什么没有跟我道歉呢、啊？好了，你要那你有没有拿到礼券呢、啊？啊，我没有拿礼券啊，没有那个道歉啊。那里面有没有人拿礼券？你现在假如说我拿礼券，你现在就要具体一下。那有没有人拿礼券啊？我怎么知道有没有拿礼券呢、啊？那为什么会被起诉呢？这是道歉啊，污治罪条例呢？这是道歉啊。好，那污治罪条例，检察官的起诉是假。好，两位有请坐下。好，我们下个行打议员高美珠高议员。谢谢我们大会主席、秘书长各级处的处长哈。那我想请问一下农业处长，虽然我手上有一个农地利用与开发哦，我发觉啊、哦，中南部虽然是现在是民进党执政哦，我看到他们。很多的农地是在种电，还有种工厂。是。那我要询问说，他们有没有符合农地农用？如果是到我们台东地区的话，不是执政党的地区的话，是不是有差别呢？我们是不是也可以种电跟种工厂？
议员你提到的是过去存在的现象嘛，哈，啊，现在农委会也在做这个清查。你我们本来农地种电的原因就是说以农用为主，然后那个种电是为辅，而很多人就是用这种方式违背这个方式，所以现在目前清查结果有很多已经限制时间要拆除，或者是停止它的相关的那个补助。我这个部分已经开始在清查了，而我想这个跟是不是执政党或不执政没有关系，只是说当时南部因为莫拉克之后，因为那种状况水位那个土地太低会淹水，所以那时候用那种方式来处理，但是因为这个很好的方式结果被扭曲了。我想因为人的种电它有一定的规定，哪一种地可以种电，哪一种地不可以，啊，若你其他的在做农用使用的，它只是附带的设施，不就是主要的用种电，所以这个部分应该不是不分执政的。现在目前全国从现在开始都在清查，啊，假如违规的他叫你改善，我说没有多少，因为现在很多人为了种电以后为了要检查然后再去养鸡或者是再去种什么农作物，是不是这样？好，以农作物为主，那我了解了，或者以实际的农作物为主，然后才再种电。谢谢处长，目前我在清查了。谢谢。那处长，我再请问请教一下，何谓农地农用？你可以现在说个明白吗？农地就是它本身是农业使用，所以农业的话，农业其实是蛮广的，农林渔牧都是农业使用，啊，在这个范围里面做这个使用都是农业使用。如果说我刚好我种稻完毕之后，刚好要休耕，是，有的人是在养摊养地，那我在休耕的期间，有一部分我休耕的那个部分，我要养地的话，我可以做其他的作用吗？包括议员，你讲的其他是什么其他？比如说我在养地的同时，我可以在这里玩一些游乐的设施或是怎么样都不行吗？我们本身大概这个部分应该是针对游乐的部分，它是不是要经过教育单位或者其他单位或者财经单位来那个？那你是说休耕就是休耕，完全我在养地就休耕有一定的条件哦，休耕条件就是它只照以目前的状况是不是像早期的休耕，现在它是指定要做什么作物做一起，所以现在休耕的条件跟以前是不一样。那我们要种什么东西也是你们要指定种什么东西？现在目前在休耕它有分地区来指定，就刚刚议员特别提到那个江演提到的，因为它按照你地区的特色地区的需要然后再指定，它避免说因为你的休耕过程当中做其他作物大家互相的冲突，跟原来休耕又没有达到目标，所以这个有做指定。每个地区，你们所谓的指令，大概比如说我东海岸好了，它有分地区，它有公告的项目，比如说长滨可以做什么，东河可以种什么，成功可以种，它有规定的作物。你们有落实到这一点吗？这个目前在检查部分，大概这个部分，对，我当然讲了，除了休耕那个作物，可能讲的比较那个，它就环境模式，就名称上哈，我想是不是请我农务科长说明一下，可能比较具体一点。科长，你来做个说明好了。这个跟议员报告一下哈，大概分两个部分跟议员说明。刚刚议员说的是，针对农地休耕的部分，但休耕有两种嘛，一种休耕是配合政府政策去做的休耕，那这个休耕其实就是有种植必要性的，有一些特定的一些绿肥的种类。对，那这个部分是有限定的。那另外一个部分是自行的休耕，他可能为了土地的恢复休养生息，他自己去做休耕。但是这两个休耕其实都跟刚刚议员说所谓游乐的这个设施其实是不符合的。游乐设施它不是农业经营，那它也不符合农业使用的这个用地啦。对，完全不符合，因为你们设限太多哈。我们想要说种其他的。种其他的农作物的时候，就是说在休耕当中，你们一定要设限说啊，这个地区一定要种这些东西。我觉得我要种别的东西也都可以啊。没有，跟议员报告一下，如果说是配合政府政策休耕，这个本来就有地区的这个限制，但是我们全县你们有落实到吗？我觉得我看东海岸好像都没办法。比如说你们现在全面性要种花还是种什么之类的，我看你们都好像也没有在做啊。
这个是由各乡镇和农会自己来提所谓的花海的计划。那跟议员报告一下，这是由地方自行提出来的。那另外一个部分，我们还是希望农地是农用，它还是要有农作的生产和经营。议员刚刚有讲嘛，其实东海岸因为地形的关系，在作物的选择上面的确是要比较谨慎一些，但是也不是说我完全不能去，科长，你们还是要下乡去考察一下，因为我觉得每次我们在休耕的同时，其实只有那一小部分你们所特定的地方可以看到花海之外，其实我们在利用在我们休耕当中要种什么，其实你们都没有真正去落实去告知我们农民必须要种什么样的东西。报告议员，其实我们的有50-60种地区特产都是可以让民众去做选择。那其实农地是农用，而且是私有化，他要种什么作物，其实农民是有自主的意识的。那其实只是差在说休耕地复耕，他想不想领这个转作金？如果他想要领这个地区特产转作金，他就要去配合政府去种50-60种之一的一种作物。那如果他今天想要自行种植自己想要种的东西，那也没有关系啊，他只是差在有没有这个轮作的奖励金而已。是啊，那我再请教一下哈，我们知道在尼伯特之后，很多人在种劳业，结果我们政府里面也讲了说可以转作，截至目前为止他们转作已经种了这些香蕉，为什么补助款都还没有下来？这个部分跟议员报告一下。其实民众还是要提醒一下民众啦，如果他种了之后，可不可以第一时间先赶快跟我们的农会讲，因为实际农会还是要去勘察。可是有些已经农会已经去勘察过，一直到现在，你看尼伯特从去年一直到今年已经快一年了啊。是，那我想说其实民众也很累，然后也要需要这样的补助款，希望说你们这边能够督促一点，好不好？是，我们这边一定来加快速度。基本上我们已经先拨了台东地区农会已经送了第一批366万已经拨出去了，那第二批、第三批其实大概有1000多万，其实都在审核中。所以这个部分只要审核没有问题，希望动作快一点，因为他们一直在催促这件事情。好的，没问题。处长也麻烦你了。那处长，我再请教你，是我们在新建农舍的时候，是。为什么它的设限这么多？我新建农舍，我除了种草坪，你们一定要我种树，还是种水果？为什么会是这样子？包爷，其实在104年九月以前呢，哈，我们大概都是书面审查，然后因为宜兰县政府做了第一件事情。然后以实质的审查状况之下，后来农委会跟着修法，在104年九月初公布之后，全国适用。啊，你假如没有照他的规定去做处理的话，他就把你送监察院。好，我新建农舍所谓规定是在哪里？他在相关的里面要会很多单位啊，比如说在那个你的污水的排放，还有你房子的建筑线怎么指定。还有相关的那个农地是不是要90%的使用，这些规定大概都有。而这个规定里面它会量化，所以我们现在的审查是联合审查。假如说哪一个单位有意见的话，我们会把它意见给那个申请的业主，所以他就针对那个做改正，我们就不会再做第二次，就针对他应该修正的地方修正。所以我们从去年5月开始做这种方式调整以后，到目前为止大概通过了20几件，虽然量不是很多，但跟其他县市比较起来，我们的速度算是快了。但是跟早期那种书面审查当然是不能比，早期的书面审查有时候一两个礼拜就给你了，现在到最快2个月。是啊，那我想请问一下，我在新建农舍的时候，我可不可以直接种草皮，什么都不要种？不行。那个在计算的时候，它不可能就没有办法做计算在90%的农用那当中了。哎，草皮也可以买卖啊，不是吗？你有在种草皮买卖的？这个，这个部分我看在同仁，你讲能够提出证明，那我请同仁说明一下。这个部分跟议员说明一下，如果自己耕用的草皮的话，这是不行的啦。那其实我们知道东海岸状况非常明显，很多都是为了做农舍转民宿。那如果真的不是农业经营的话，我希望农地是好好被对待的。我们为了农业发展，不是为了
拥有农地我就可以盖农舍，不是这样啦。我觉得我们要整体农业的发展来考量。因为我们新建农舍的时候设限太多，我的了解是这个样子。报告议员，新建农舍它有个前提，实际经营农作有耕种的需要，而有居住的需要。其实所以你们一定要在政令宣导的时候一定要说得很清楚。是。到最后就反而他们都来找我们，他们反反复复一直来县政府，报告议员，我们去年度下半年，希望你们在政令宣导的时候一定要够确实。是下半年度我们会再办四场次的政令宣导。好，谢谢大会主席，谢谢。好，谢谢。我们接下来请张哲辉张议员。好，谢谢大会主席哈。各位局处室哈，大家早安。农业处好了，他最近比较这个备受关注。来，处长，谢谢张爷。没办法的事。是是是。台东是农业大县。是。其实这是好听啦，台东只能做农，其他的就业机会比较少，一般的工业、工商业机会比较小，所以大部分的居民从事农业是很自然的事。就是因为这样，农业处才特别要用心。多数的人都是因为农业才能够活下去吧，是不是这样？是，处长。是。你自己评估，台东县从事农业的居民有没有超过70%？从事农业经营。哦，对对对对，凡是做农的啦，好不好？前台东县。靠农地。前台东现在就14万了呢，我们目前的记录大概只有5万多而已了。五万多，大概是20%几。适合就业的人口算15岁以上，算是20%几，也应该算是最大宗吧。差不多，差不多，算蛮比例蛮高了。是啊，是啊，是蛮高了，因为想想看，高了，我们县内的人口外流这么多，主要的原因就是他没有就业的机会，是不是？是，只好留下来20%几。都是从事农业，我看看你们的工作报告，从去年从前年到现在，没有什么新的在推动的事物。处长，你说一下，你有新的事物在这个工作报告里面。我们大概讲比较具体的，虽然说原来的在规划的就不讲了，因为要讲实际嘛，因为议员你是非常重实际的嘛。我们大概对农场的供销方面，我们大概做几个努力。这本来就是你在做的嘛。目前就是目前太麻里要做那个加工厂的部分，就是上一次我们在提的，我知道，就是为了后续的那个加工，然后后续的行销，所以那个部分在做。好，就太麻里加工现在进行到什么程度？上礼拜我有特别土地都还没有解决嘛。哇，现在有共识了。上礼拜我去邀了处长，这跟共识无关了，你土地如何解决？对，你有协助金木乡公所，还有乡公所，对对对，全属处理。我们现在有请同仁特别追踪，那天有共识的，就是第一阶段先配合农会来做，而至于公所、乡公所跟农会之间是用股东的方式或者用租金的方式。重点在这里嘛，公所那笔土地都还没有解决嘛，所以你画了一个好漂亮的饼，土地没有办法解决，他如何做，如何盖？空中阁楼吗？现在目前我们在追踪这件事情，我们会不是啦，他们有问题的时候，处长是不是你在追踪，而是你如何积极的介入协助嘛？这个才是重点啊！第一个，每次听你讲，你都是这样，没有实际的作为在里头。共识先有了哈，那天共识是有的，因为那天宋乡长还有那个总干事李市长他们，还有几位，还有王乡他们都在，那个共识是有了。然后后续的几个结论，我们会请处长。你们之间的共识很容易，问题是土地还没解决，所以你没有弄清楚重点在哪里。严明处，然后另外就是说，在实际的拨用关过程当中，我们这边会来协助，会来。看起来你今年还是没有办法解决了。不，最慢最慢在7月之前要解决。不太可能。我们这个我们一起来努力。不太可能，不太可能。我想一眼土地取得的官司还在打，你认为可以吗？不跟你谈这个，因为今年我看也不会有处理的方式。土地的关系。然后请教你，我们目前东海岸有多少土地是休耕当中？目前是我们本来那个科长，你可以回答，你的处长大概不了解。本来是登记是2000，可不可以请科长回答？好好。
我们现在目前休耕吗？是。现在三个乡镇目前休耕不到五百。不到五百公顷。对，因为其他的部分原本可以耕种的是几公顷？原来是休耕是2000多，然后现在都已经大部分都转作了，转作其他地区特产，就是只有一起做剩下休耕。好。对。那请坐。台东最缺的就是人力，人力资源。我们为什么要一直要强调你？为什么有那么多休耕的土地？很多青年朋友他没有办法来去耕作那些土地，一他没有土地所有权，他不是土地所有权者。就算他有能力，他想他也没办法去做。第二个，他要租土地，土地租金很贵，他又买不起土地。这些人力，即便他想回来，他只好留在都会区。我们台东县就没有一个非常好的政策配合休耕的政策。过去我一直强调，过去的飘鸟就是希望这些人来承租所谓的休耕的土地嘛，政府来介入协助他们承租土地，辅导他们真正跟土地连结嘛，让这些青农们可以留在这里，留在这里。可是我怎么看台东县政府从来没有做过这种事。处长有没有回答我？刚刚那个陈科长也说明了，台东农工一年毕业有多少农系的，知不知道？那这些人人力跑去哪里？如果县政府不能够学校好好一起来讨论这一环，你的农业就不起来嘛，不是这样吗？那么多青年朋友回来找不到土地耕作，那我们的政府在干什么？明明中央有这样的政策，甚至愿意补助你，可是我们从来都看不到你在这个工作计划里面、预算书里面都找不到相关的配套。报告议员，你讲的哈、哦、那个名称会可能会不一样了。这名称无关的、啊，但是就是没有看到你作为啊。不然你告诉我，东海岸你做了哪一块、哪个区块？那个目前那个2000多个休耕变成500，就是有些部分它已经转作了嘛。啊，目前的话，南回县当然对青年农民会回来的话。他讲了，本身有意愿的话，他将来都比如说找了多少公顷要做的话，在农机在各方面，那中央是地方是会有点补助，大概补助多少？但是你要跟人家媒合的话，当然就你实际在做的，现在以目前来讲，重点就在这里嘛，你又没有做这个媒合的工作。哎、你刚刚既然讲到南回，我就拿南回的实例给你听。好，是南回不就是这样吗？是青农回来，我们给他机会去做啊。南回做得到，为什么韩县做不到？韩县是你管的呢，南回几乎是你放手到严密处哦。现在很奇怪的是，我再问你一次，是南回也是农业，也是农民，也应该是农业处来辅导啊。是为什么全部丢给严密处？你有跟严密处做沟通吗？没有丢给他。最好是，我们现在都下乡在说明有机的，我们用有机这个大范围来跟农民辅导农民来做这个事情，用有机，因为有机这边有经费，所以我们现在陆续的这几天向上，前几天在达人在大武有机啊、哦，你谈有机啊、哦，我们用有机这个大帽子来去做，最好是中央都放宽农药残留的允许度，还有有机嘞。我们因为有机这个区块的话，好了，不要再骗了。反正吼是这一块你一定要加油。是，特别注意一下，整个纵谷线也是。你有看，我跟以前人家来看是池上倒立一片，多漂亮啊！我跟议员报告哈，我想那个以目前你刚才讲青年农民回来了哈，比如说一般回来的时候，你本身当基本上你一定要有自己要有根据地嘛。你自己可能做3公顷或5公顷，或者做2公顷或1公顷，然后呢，旁边的你才有办法去那个嘛。你现在完全我都没有做，我要去找别人当然难嘛。关山目前大家也发现一个现象，就是最基本的6、7公顷、6、7、8公顷的，它算中间的哦，有的多的20公顷、30公顷，它就会慢慢一直讲。他山之石可以攻错，麻烦你看一下云林县，我忘了是哪一县，他们现在就这样做，由县政府一起来做。找一些真的有心的年轻人做这个媒合的工作，大前提是本身要先做。当一个人哦，我跟你当一个人定居在这里，他的家庭也跟着会进来、哦，人口才不会慢慢的流失嘛。可能我们要有一个当一个人可以定着在这个土地上，他的生活重心就在这里，其他方面的东西就会越来越强嘛、哎。人口
人口才是真正的生存红利啊。不过议员，当有人你做什么生意都没有用。可能要有共识，就是说基本上他回来。共识是你要推啦，你要推给谁啊？他有根据地要回来做，而不是说我找土地给他，他完全都没有根据地的话，大概人家也不愿意给他。他一定要做才有办法。处长，就是因为没有土地嘛，青年人才不愿意来嘛。你这什么逻辑啊？他不做废话，他没有他怎么做？你开始这么多年轻人现在买不起土地，买不起房子，慢慢的，然后慢慢的增加。你讲完全没有做的话，你回来的话，我想一眼你的土地，你也不愿意给他做。其实有非常多的报道都有，处长，你麻烦你看一下。好，科长，你是读书人啊，看多杂志，看多什么吧？是我报告议员，其实我们在去年前年，我们陆续，我每年都去东海岸线去办，希望就是让年纪大的农友能够把他们的土地释出给有意愿承租的。是嘛？你这个想法就好嘛。但是你们虽然不懂啊，农友他还是要突破他心里。问题是我说你们要介入，因为休耕是政府的补助，他一定有补助，政府再补贴一点点，年轻人就有第一桶金，跟着来做嘛。是这样吗？是，我们会持续。你们都是这样讲，都没有作为，谁会留在台东？这个部分有啦，就你们这些公务员。这个部分我们会再加强努力的。好，谢谢议员建议，好不好？我希望下半年度我看到你的起码有一点作为，你有一个报告，好不好？一起为台东的农业做努力。是，谢谢。这是小事啦。谢谢。谢谢。好，谢谢。我们接下来请张万生张言。啊，谢谢主席。啊，地震处啊，处长，请教你一下哈。协助官商公所办理104年度台东县生活圈道路系统建设计划。关山博爱路、中华路33巷拓宽工程一并协议，架构事宜，现在处理的怎么样？报告议员，那个是公所的工程，续地机关是公所，所以由公所处理。不是你们是协助办理，不是吗？不是，他那个工程如果是公所的，就由公所处理。其实你的工作报告就是你们要协助啊。协助的部分，我们最后我们再问一下公所，因为如果是公所的工程，原则上是公所来处理。那议员刚刚提的这个部分，会后我们会再跟公所联系，但是如果是公所的工程，原则上要由公所来处理用地的取得。应该我们县府也要协助他们办理，还有那一栋那个嘉宾旅社，你到现在都还没有动啊，你这个如何去处理？这个是，所以我们如果说公所需要我们这边做法定上或是其他作业上的协助，我们一定会协助，没有问题。那所以因为我们并没有收到公所需要我们协助的要求，那会后我们会主动跟公所联络，看看是不是需要我们协助。应该要先不要协助我们公所，因为这个工程啊延宕到现在，你看啊，有一家就是嘉宾旅社这一间都没办法动啊，到底是怎么样啊？钱又怎么样啊？这个架构的事情又怎么样？应该你们先不要协助。这既然我们这个工作报告里面有写这个，我们要协助他们了。会后我们主动跟公所联系，联系完的结果再跟议员这边回报。希望我们公所重视一下这个公所的问题啊。好。好，是。请坐。谢谢。关于处长。议员好。你说台湾豪行景点点，接驳巴士哈。实施情形只有到纵谷县鹿野乡嘛。我们的接驳巴士是热气球活动期间到鹿野。是。那我们关山直上呢？啊？关山直上呢？不用啊。他讲的台湾好行。是您讲的是台湾好行嘛？哈。对对。对，因为他那个路线就是只到鹿野县，那我们一直有要争取到关山或直上，可是这牵涉到经费上的问题，所以我们一直还没有争取这条路线成功过。是什么问题？
经费，因为它有业者必须要有经费的考量。啊，经费的问题啊，是是。既然到所谓中古线，它是只有到鹿野，啊，那纸上关山、海端、延平也要。不过那个。那个顶东客运有一个爱迟到的路线，这条路线也蛮热门的，它就会经过关山一直到池上，就是爱迟到这条路线也不错，蛮获好评的。希望我们再争取一下，好的，延伸到我们池上关山啦、啊、海端啦、啊，那景点这么多，啊，处长，我们持续争取努力，因为前两次我们都有争取啦，可是一直就是没有被核定。不要说顾只有顾鹿野乡而已，然后关山只上那么多景点，是我们了解。希望你再争取这个经费哈。好的，我们继续努力。再问一下组长哈，是梯长基金计划哈，本计划以106年2月18日前标，延续中古推广模式，然后推广什么？哪一件？啊，议员，您这可以再说哪一个计划名称？这个地产基金计划。哦、地产基金的计划是不是？嘿，是那个是我们的3年的计划，因为从过去已经有做了差不多4-5年了。那我们一直辅导一些店家成为我们的慢食店家。那在未来的3年，我们也跟经济部拿到这笔经费，然后就是会推广到台东，就是。纵谷以外，还包括南回县、东海岸县，我们都会慢慢有一些慢食店家来加入我们这个计划。好，现在在执行了吗？现在已经开始在执行了。那我们关山池上是？也是会持续辅导的。啊，我们辅导是哪一个？是我们还成立了一个慢食的一个协会。啊，将来是不是代表我们台东要国际申请？国际慢城的认证吗？是我们的目标，未来的目标就是朝向这个国际慢城的一个认证，所以我们现在已经起始都已经递件了。那目前是慢食的这个国际的组织说，台湾的慢食的慢城太多了，所以今年它不受理我们台湾送的关山、鹿野、池上这三个乡镇的审查，要到明年。他们才会考虑要重新审，因为他说台湾送的速度太多了，因为现在台湾有苗栗已经有2个，然后还有凤林，还有好像还有云林，现在目前已经有4个慢城，所以说他们觉得台湾这样的速度有点太快了，所以今年不审，然后明年我们还是会持续，他们会来审我们的案子。好，目前我们台东是有申请过是哪一个乡镇？我们台东县现在在申请慢城的哈，就是有池上、关山跟鹿野这3个乡镇。第一批就是池上、关山这样。个别申请。是啊。对。个别申请。希望有这个成效哈。是，我们会再追踪，因为他们是今年不审啦，就是我们件其实都已经送到慢城组织了。那慢城组织说，今年台湾的案件他们不审查，所以要到明年。希望我们组长有看到这个成效。是、为我们台东来申请这个慢城的那个城市的那个认证哈。是是。好，谢谢处长。谢谢议员。文化处。处长，是你这106度阿美族收获季第二期调查研究建档计划研究结果如何？跟议员报告，这个是我们今年向文化部申请的案子哈，刚刚在5月5日签约，还在做，还没有送期初报告，还没有，对，在调查研究什么？就是针对我们是希望帮阿美族的收获季取得无形文化资产的身份。那取得身份之后，我们可以做一些纪录片啊、调查研究，是。因为阿美族的那个丰年祭这个活动是多个部落都不一样，那你怎么研究它？对，有我们在评审会中，委员也有提出这个问题哈、啊。他
大概有三个次族群。那我们有提醒这个承办单位，你的访查的祈祷的对象要注意到这个雅族之间的差异性。啊，目前你要研究的部落是哪些部落？目前是以东海岸长滨，东海岸是。啊，中古县没有吗？啊，中古县没有吗？我们知道它的差异性，所以我们是按分年度，我们今年包括这个卢凯族、达鲁马克的，我们也做。是。你一听来，哪些人是来调查研究这个？我们这次是东台湾。台湾永续发展，台东县永续发展协会。永续发展协会。台东县永续发展。那个都是教授吗？还是一般的？对对，很多都是文史工作者，对。希望我们这个哈阿美族的那个丰年祭有这个这个建党的计划哈，让我们所有的台东的阿美族的部落来根据我们这个县府所调查的。还有处长，我们关山那么多日式的建筑物，这次县长那个施政报告里面好像都没有提到我们在关山日式的那个建筑物的改善。去年我们有增加一栋指定为历史建筑，就在关山哈。那另外有好几栋我们认为有历史建筑的潜力，但是它的权属在地方的政工所，我们也曾经有提醒他说是否想要提报。好，谢谢处长，谢谢议员，谢谢大会，谢谢。好，谢谢张万生张议员，谢谢各位辛苦了。开会行答就是有问有答，问有答了。今天开会可能比较冲动一点，希望以后开会哦，自己稍微克制一下。我们上半场的时间就到这里告一段落，因为黄金时间我们差不多到快要到十点半了，我们10:50才开会。好，谢谢各位，谢谢。好，我们继续开会。我们第一个行打的议员是我们议长哦，我们请姚议长。好，谢谢主席。主席，各位大家好哈，这个今天来跟大家探讨一个问题哈，也就是这个前几天，因为我们有开一个前瞻计划的记者会嘛哈，我们议会，那有一些人就说这个议会的议员是地方级的哈，不应该管到中央的事情。我在这里其实要郑重的澄清哈，我们并没有真的想管到中央，我们老实说也管不到中央，人家也不会鸟我们。但是中央的政策，如果你影响到台东，如果你的政策影响到我台东，那就是我县议员的事情，这个我要理清楚。所以我请这个我们的各位好朋友哈，也请大家知道，现在我就要跟各位讲一个非常严重的事情，也就是中央的政策会影响到台东的政策。而且我这边可以正式宣布哈，最好各位你们朋友没有在种释迦的哦，最好不要种凤梨释迦。刚刚我们秀华有稍微讲到一点，我今天有注意到秀华有在讲，我正式宣布要种凤梨释迦的劝各位放弃，因为国家要来跟你抢了。国家是谁呢？就是这个台农发公司。让我来说书给各位听哈。在去年底，这个蔡英文政府轰轰烈烈的就找了农委会要成立这个台农发公司，还找了一个在这个大家都知道嘛哈，在那个纽西兰那个公司那个奇异果的公司 Zespri， 好像原来是做总经理，后来现在到台湾来做这个台农发的重要的一个灵魂人物，名字真是不记得，但我记得
他姓好像姓陈还姓张，不好意思哦。那么纽西兰这个公司，我要跟各位说一下，它其实并不是股市国家经营，它其实当初是一些小农为了要统一它的生产，大家慢慢慢慢有小农开始聚集，然后国家的资金进来啊，部分的资金进来，他有一个专业的经理人，然后这样销到全世界，是一个非常成功的案例，我们承认。那所以今天台东的世家我们也想要这样做，因为我们在外销上碰到很多的瓶颈哦，不管是保存啦还是统一规格上都有很多的瓶颈，所以台农发成立的最重要的目的，它是希望能够安定农民生活，落实安全农业，拓展农业行销，特别是第一个是安定农民生活。那我们也知道台农发最重要的是要想办法像纽西兰的奇异果一样，帮我们把水果外销到世界，好，到日本啊，到大陆啊，到新南向也好，到菲律宾啊，到越南。但是现在我们看到的台农发在做什么事情呢？两件事情，他运用他在政府的力量，在屏东、跟东、跟台东、跟台糖公司租借大笔的土地种植什么？在屏东种香蕉，在台东要种凤梨世家。试问这两项水果产品需要你台农发帮忙外销吗？我再问一次，屏东的世家，台东的凤梨世，屏东的香蕉，台东的凤梨世家，需要你台农发帮忙外销吗？你该做的是什么事情？台湾的粮食自给率到今天已经低到三成以下了，粮食自给率，我今天再说。台湾非常需要的是三个非常重要的杂粮作物，小麦、玉米、大豆，非常重要。这个你不去做，你不去提高台湾的粮食自给率，不去拜托我们国家二代青年农业回乡来种植台糖这些优良的土地，来提高台湾的粮食自给率，来让二代青年农业，让他们能够回来务农。台糖的地，各位都是非常好的地啊，特别是台东这一块造林地哦，是在民国97年，如果我没有记错的话，是造林地哦，林地哦。那时候是因为要节能减碳，所以我们要全面种树，能够有一个碳足迹，能够减碳了。因为我们的台中火力发电厂是全世界前两名的，这个碳排放量最高的火力发电厂。那么，所以我们要大量的造林哦，能够来减低这个碳的这个一方面就是国家有这个全世界有这个碳的一个公约。现在这个土地台糖要租给贸易商，而且这个土地还是林地哦，我说是造林地哦，整个抽掉，种什么？释迦，你头壳歹去啊哟！台东释迦农还在想说，过两年我们的凤梨释迦可能要崩盘，因为大家都知道，去年尼伯特风灾之后，很多的老业员是转种释迦。我们还在想这些释迦明年后年，特别是后年，要怎么样赶快把它销出去，怎么样把它升级，怎么样把它变成二级、三级、三级产业销出去。我们台东县政府，我知道的农业处，我知道的管理处，我知道的这个农发科农经，想破头要帮他们。好啦，来了一个程咬金，说啊，你们这个外销不错，我来帮你们做点外销。头壳坏去啊，这个政府坏到底了，真的是。好，所以今天我要说的是哦，中央的政策如果影响到台东，这就是我县议员该做的事情。也许他们真的不鸟我们，
看起来也完全不鸟我们，从前几次的上一次我们在讲的鱼枪事件，好，但是这个是我们大家要集合起来力量。台东的世家是全台湾85%在台东，我们的农民好不容易有一个糊口饭吃，现在要用国家的力量来把台糖原来在造林的200公顷的土地良地整个废掉，租给某一个，我不知道租给谁，但我有消息是租给谁来种植凤梨世家。那你认为凤梨世家的价格会如何？会提高吼，反正他们会讲一堆空话，会提高吼。我给你修书，凤梨世家价格会提高，我给你修书，输200万、300万都没劲，我身家性命跟你搏下去，你凤梨世家，凤梨世家的那个价格会提高才有鬼，这里面有鬼啊。所以我在这里再一次的希望期待我们大家一起努力哦。那我刚刚也听到农业处也有讲了一些话哦，基本上我觉得大家要努力起来哦。特别是这件事情我们一定要绷紧神经，如果中央要这样践踏我们，反正台东8800亿也不太需要什么东西啊，你们这些又不是我们自己执政的地方哦，这个心态真的要不得，真的要不得，耳奉耳禄都是民脂民膏啊！我觉得这个心态真的要不得，我们一定要联合起来，要帮我们的世家农讲讲话。我们期待台农发要做的事情，你应该现在要做的是想办法整合台东各个农会，有重世家的农会或产销班，帮他们集合起来。想想这些外销我们还有什么该做，我们该为你做一些什么，这是你该做的事情，而不是去抢人家屏东的香蕉、台东的凤梨世家，早就已经在外销了，还要你来帮忙吗？讲到就生气，10分钟哦，都还没讲到啊。那就这样吧，今天先这样，谢谢各位，谢谢。好，谢谢姚议长对台东县的这个凤梨世家，这世家农这么关心啊，确实啊，如果种这么多，确实会影响啊，整个价格都会拉低啊。好，感谢我们姚议长，接下来请翁丽颖翁议员。好，谢谢大会主席哈。你嘛要讲凤梨世家哟？不是，这个莫兰蒂干梅季的台风吼，造成了我们金针山的主要道路都坍塌，还有民宅，它会影响到这个农民的出入了吼。那听说有一个紧急救助的工程费2000万，是不是？我们请那个处长。当时议员在议会有特别在关心我们灾后的重建啊，当时有跟议员报告，在农路的部分啊，去年的台风相关核定的经费是超过了5亿了哈，其中包括刚才议员所讲的那个两千万啊，因为它经费稍微大一点，所以工程会要我们先做那个地质的探那个钻探了。当时有请公所来做这个事情，公所现在目前加紧在做，第一次好像是流标，然后会继续在这做这种工作。流标，就是钻探。那这个因为这个台金针山的主要道路哈，那会影响到我们一年一度的花季哈，那尤其是往这个望腰谷这个，是以往我们花季都是一个单行道嘛，从左边上去，从右边下来嘛哈。那这样的话，在要往望腰谷的道路上，它就瘫痪得很严重哈。那这个部分我们要怎么来处置？经费现在目前就是经费是没有问题，但就是在花苞的速度上面哈，
啊，实际上我们跟议员报告，年初到现在哈，我们相关的水土保持的相关的农路的花苞，很多花苞到三次到四次，甚至到五次六次。那大概最艰难的地区，就是在太麻里地区，可能受了前年，因为那个道路塌方，然后发生那个相关意外也有关系啦。不过，我想，所以因为现在中央在拨款的时候，其实中央是没有打折扣，只不过说将来在实际做的那个效益上面，他要我们做评估，所以他有专摊，就是说有时候钱花多一点没有关系，但是一定不能说这次做了明年又坏掉，所以他要我们做这个部分啊，所以他比较慎重一点，尤其这个工程比较大啊，我想这个相关的流程我们会尽量来协助了，来协助工所是不是把那个专摊的这个流程尽量的能够快一点，然后工程赶快的，然后能够赶快发包来做，我想这是一下子可以解决了啊，至于短暂的交通的管制或怎么样，我想我们跟公署再协调一下。好，那希望我们那个农业处哈、哦、可以协助我们公署，好、哦、啊，不然一年一度的花季，因为农民就是在花季的时候可以小小的一个小确幸，就可以赚到一些观光客嘛哈、哦。要是这个没有办法的话，那农民的一年的这个收入哈、哦，那就可能会有。家计可能会有影响啊，那希望我们农业处的哈、哦，可以跟我们公所来一起来协助我们公所来把这个工作来做好哈、哦。是，好，谢谢、嗯，谢谢，谢谢处长，谢谢。那我下来的时间给蔡依林哈、哦，谢谢，谢谢大会主席。谢谢大会主席，我想请我们管理处，处长。我们交通部公安局有一项计划，就是油气祭典特色加值计划，是它的里程是104年度到107年度，是我想我们都知道最县长哈、哦、蛮关心我们南回这个区块，我想请问我们处长，我们南回县在104年度开始到现在，我们有没有核定工程？有。从去年开始，我们在南回县就有核定达人乡的特色加值计划，就是飞行伞油气区，还有那个新化的油山的观光油气的改善工程。不过因为这个工程哦，它没有在它核定的时间内啊去请款，所以它的经费是没有获得。处长，我还没讲到这一点，你就自动讲说这个已经注销。是。那我来。然后今年呢，我们又继续跟那个光局哈、啊，就是公所都有提案，所以我们今年有大武达人跟金峰哈、啊、都有提到。好，来处长没关系，你现在先跟我解释一下，既然你已经讲到说有注销，那你把注销的这个原因跟我讲，那你们注销有怎么样再去努力争取这个经费？你来解释给我们听看、啊。这个细节我是不是请我们科长来补充说明？来，科长去。议员好，就是在去年，因为年底要结束的时候，那补助单位就是观光局那边都会通令，请各个受补助单位要把相关的文件送给他们，他们以便他们来办中央的预算的保留的部分。那我们也有发公文给那个公所，然后也打电话通知。科长啊，承办人员都有特别提醒他们，中央的经费不是你们在整合管理控管的吗？是，没有错。嘿，为什么一定要等乡镇公所打领具打什么你们才去？他们不是有给你们发包明细表吗？让你们去先去请款，把钱拿到县府的公库啊。但是他整个计划他有规定的一个行政的程序该付的。不是，我的意思是说，我们这个计划是中央的计划，这个计划应该是我们县政府有控管呐、啊。那应该县政府先把打领具到中央来去争取这样的经费啊，为什么一定要等公所？那乡镇公所不是有已经给你们发包明细表，还有一些工程合约，这些都不是已经检具给你们了吗？那个是在你那个是就是第一期款的部分，但是后续的尾款的部分。还是要再要再付一些文件送给你。那请问一下，我们县政府的我们的投就是等于是第一期款，我们县政府有没有去请领？有，我们都有去。现在在你们公库对不对？
这个我还要再去清零钱有没有下来了？这个部分我还要再查一下。我想争取经费得来不容易，你们都很辛苦，公所也很辛苦，今天碰到这样经费被注销，真的是很不应该。我想县长知道这件事情吗？这个我不清楚。县长不清楚，720万呢、欸。我觉得真的有时候你们觉得我们县政府在做事情的时候，我刚第一次我在做工作报告的时候，我讲你们很不关心南回，连碰到这件事情我更头痛，更觉得说太离谱了，真的是很离谱。我想乡镇公所也一定有想，他们一定有这个想法，是说这个是中央的预算，我想县政府一定有先把钱领回来放在公库里面，所以他们已经发包了，他们已经厂商都已经订了材料，这些都已经做了，现在碰到经费被注销，你怎么办？那你们去怎么样去做努力把这个钱又把它争取回来？其实他整个都没有啊，并不会很复杂，而且是已经是行之多年的。我们106年度还有核定一个南田的呢，这个地方都是连续性的一个规划案。105年度的计划没了，106年度要做什么？其他做的点是不太一样啊。有没有是不太一样？但是同一个地方，这个都是连贯性的一个油气计划。是没有错，不过我觉得还是因为好像是头没有了，尾巴要做什么？不过那个其实它的程序是本来不管怎么样，现在哈这个计划你就是写报告好了。报告给我，写报告给我看，甚至再怎么样去把这个钱争取回来。好、哦、如果真的再不行，用县政府的预算嘛，可以吗？可能要抽这个钱，我们要再你就知道要抽这个钱多困难，争取经费多困难。不过我是觉得那个公所那边还是要，他们还是要配合他们很配合啊，有去跟立委要这个钱啊，有去立法院啊，那你们有没有去？我们有派人去，我们有去，我们那还好，你们有派人去。如果没有派人去的时候，我更觉得说更奇怪了。其实在之前还没有发生这样的事的时候，我们的承办人员甚至我也都有打到公所去跟他们提醒这件事情。中央的预算各计划案哦，都是由县政府来整合控管。那跟公所提报的计划、核定的工程、核定的经费、执行的进度，还有保留，都在县政府的工程管理系统里面来控管。可是发生这种事情，真的是很不应该。那不管怎么样，这个经费、这个预算，想办法再把它要回来，好不好，处长？谢谢议员。我想这个大概就是工程的进度哈，在公所那里可能就是没有按照观光局的要求，所以观光局不肯付钱啊。那我想今年我们会再协助公所看想办法，不管是公所或是我们县政府的一起重新提案，把那个计划再重新提案，也要107年啦，是不是？我们今年努力看看。好，谢谢，谢谢，谢谢。我们接下来请张卓然张议员。谢谢主席哈。那个管理处哈，处长，是议员好，你好，是。那个我想请教你一下，我们台东在发展观光的同时，是，对于整个台东要发展观光的交通，跟你管理处有没有关系？交通啊？哦，当然很有关系。当然有关系。是。过去一般来讲，如果说我们没有管理处不谈发展观光的话，所有的道路应该是建设处嘛，哦，工程的部分乡间的话，他们是农业处嘛，哈、哦，是。那当然，你要发展观光，交通不便，或者被观感不好，那当然对观光来讲，魅力的据点就要受到折扣嘛，应该这样讲，有没有道理？是，有没有交通的部分？我们的确是我们发展观光很重要的，重要哈、哦。对，我在这边讲，是不是麻烦你哈、哦？是，你辛苦一点。你跟那个吴处长、吴庆长啊，建设处啊，横向的沟通一下。我有发现一个问题，
现在从台九线在南往要进到新站，你们那边有一个往新站嘛，哈？对。标示很小，在台九线开车人看不清楚。当初更小，后来本席生提出之后，你们有用个牌子，算是 OK 了，啊，但是还是太小。因为你在开车的时候，眼睛在看的时候看不清楚。好，当你看到说要转的时候，那我们当地的 OK 了，外来游客就不太好了。好，当他发现的时候要转过去，可能会来一个紧急刹车，来不及的，或是对，这个不，请你好，跟那个建设处单位哈，横向的联系一下，好不好？好，这个团队，另外就是说转过来以后就开始。从省道台九到新站，那条路太窄了。有什么更好的方法来把它拓宽？当初本席在谈，就是说新站下来，车辆出火车站出来以后，这些游客会往花莲、往关山，还是会往市区，啊，往大台东的丰田这一带、卑南、太平。那我们路太小，太小。啊，那个入口要进去的时候，你只要一部游览车刚好在那边，要这个是台九，一出来车头在那边，整个车子就进不了，啊，整条路都是车子，太危险了。我想这一个瓶颈的一个交通入口，我希望你跟建设处，你们在横向的联系上，看怎么样去配合。我想这个道路的改善跟管理处应该是有关系的。你们要协助来争取，看怎么样来处理。谢议员，我们来协调相关的单位，看他怎么来改善，就是从台九线进到新站的那个路口嘛。是好，好不好？好，因为你也在建设处出来嘛，应该你很清楚嘛。另外一个也是跟这个衔接关系的，我们现在到了新站火车站，新站的火车站，我们进去以后，然后。第一条左转弯就是直接进到火车站停摩托车停轿车嘛，那边有一块空间，就是说那个地方有人进出。现在我们走的时候，新站的台东新站新那个叫什么？新站路在哪里？新站路就是广场，对，向着。火车站大门那个啊，对，火车站上了大门，对，像大门那条，那个沿以前的沿管有没有？对，前面那条是新站路，是不是这样？新站路，你不要说我讲了，其实我也不记得很清楚了哈，但是我那名称了，我知道那个路而已啦，应该是吧？应该是新站路了，是啊，这个新站路啊，刷刷你知道，骑摩托车的时候刷刷小坑洞，还有大坑洞。我希望就是说，从这个，刚才我讲的那条路进去到新站，就是台九线进去要往新站，我们经过一个铁路的那个崩坑有没有？涵洞，走过去，对，然后就到了新安路嘛，左转就新安路了嘛，前面那条是新安路。我希望哦，那条路跟建设处长，就是吴庆荣，横向的协商。当务之急，把它铺设好。就是迄个崩坑迄条嘛。无，即摆那即摆来过崩坑过，就是第一条就是要去桥头嘛。新站。对。然后呢，再过去那一条叫新站路嘛。那条最主要的联络往马亨亨那条吗？第三条才是现在马亨大道直通到延安嘛。那边有三条路嘛，是不是？你回去要看新站路。新站路啊。这样哈，那个新站路呢，我们到现在整条，希望说赶快加铺那个柏油。我会找建设处来会勘。对，因为很重要，因为太重要了，因为我们的游客来台中，第一个观感问题。是。进出台外面来的游客，怎么样看进也看出也看，都是看到那条路，所以。对人家观感，我们台东说要发展观光事业，基本上我们道路安全的问题，我们要把它做好嘛，
我们也不要说台东县府团队也不要说哪一个责任了、啊，而就管理跟建设两个好好配合了、啊，哦，他需要你，你需要他的时候互相配合嘛，把资源把台东观光做好，好不好？好，哦、这个我就麻烦你了哈。我们来办个会刊。我就麻烦你了哈。好。另外哈，我们台东一直讲说要发展观光，但是我这边有一个意见，我是这样讲，这样想，已经有的东西哦，就像这种房子很好，我要花本钱把这轮廓盖好，我要花很多钱啊。啊，假如说我这套房子花了1000万，啊，是很好的结构啊，但是我是加一些整理或是装修。让人感觉哦，这房子真的很有气氛，不错，啊，那是魅力的一个据点嘛，哈。我想花个100万啊，50万啊，或是200万，我想这样的话，应该对观光事业的发展是有帮助的，帮助的。好、哦，我为什么这样讲呢？关山的清水公园，应该在台东人的口碑上是可圈可点，但是我那一天我去关山。然后到电光，哎呀，我这样停下来一直看，好可惜哦。应该照道理，台东发展观光事业，应该不管它礼拜天有没有假日，应该游客会很多。之前我看很多，现在好像是寥寥无几了哈、哦。除了过年假日，我不敢讲，平时。啊、那么管理处是不是在这个财务状况或其他倾向发展观光，然后这个角度来看，是不是能够把重点放在这里，好、哦、给它补强？它是一个真的很有魅力的景点。然后再说温泉也是一样，温泉也是一样。现在县长也大力温泉嘛，做了很多桥，哦、啊，我想像这样类似的情况。管理处要找一个真正让人家感觉到，因为像温泉，大家都知道台东有一个温泉，资本温泉，啊，台东这几年也打响了，从喜就可以当镇长也打响了。台东有一个清水公园，我那天跑去看，我停在那边看，哇，那里面那个水好清澈，好漂亮哦。我一直说台东现在看不到很清澈的水，结果在关山被我发现了。真的很透明，那个鱼在里面游，我都看到很深，都看得到。我想这一点是不是管理处啊？你们用你们的智慧哈、啊，你们金头脑了哈、啊，你们是读书人。我可以补充在这个方面来加油，好不好？我可以补充一下关山清水公园的部分吗？可以讲重点了。那个。他现在我们其实他最大的问题哈，就是土地哈还没有完成整个的分区跟用地的变更，所以他整个在要重新不管是要规划或建设都会遇到一些困难跟瓶颈，所以我们现在有在协助他。那因为他最早他其实就是一个环保公园，所以会朝这个目标哈，我们会协助他尽快完成变更，才能后续才我们才能真的让他用地合法。他才能做、啊。县政府的强力协助嘛，好不好？对的，我们会。这也是台东的一个发展观光事业所需要的嘛。是。谢谢。好，谢谢张主任对关山这么用心啊，去一趟就把问题都点出来，感谢啊。我们接下来请洪中海洪议员。好，谢谢大会主席。哎，有请农业处长。哎，洪议员早。我请教一下哦，现在目前咱的老朽啊。诶，成本吼、哦，咱台东目前成本哦，偌济？咱真要卖啦，卖这个蚝啊吼，咱真在竞争。我们是台风天过后吗？农民有没有跟你反映，现在老叶的部分很怕进口的来打击到我们的老叶，这个你知道吗？一般我们目前国内的这种行情啊，就是。缴叶子都缴价位高的时候哈，600-700块都500-600块。我进猛力工，咱台东走啊哈，成本起条要偌济？大概一般来讲，一公斤大概50块吧。一公斤50块。成本啊。咱去年红太料拍掉，今年顶做，咱开始来做。咱进成本偌济？一公斤偌济？现在目前大概100多块。100多少？100出头。现在目前。哦，这一段时间，处长啊，你这行情价你都唔知啊，你还去跟农民打听一下啦，好不好？
去价格调查一下，因讲百五啦，一公斤百五，我先甲你讲一公斤百五，啊一公斤百五，以早七八十嘛，五六十拢有啦吼。但是因为咱风台拍掉，咱伫边啊定做150块，真惊这进口来，哦，进口的卖了价少，加拍掉咱的物件。请问你这件事情，农业处知道吗？其实这个是应该是公开的秘密了、哦、啊。公开的，那我问你，农业处做了什么措施来预防这些事情？问题现在目前进口的部分是由中央，它是以其他的名目进口，它不是以那个以其他名目。那农业处有没有去反映这件事情？我想这个问题的话，中央都知道，都反映过，因为从过去，我相信这个问题。在过去，在民国九十几年的时候，没有，你不是他拢全部拢杀到中央，啊，人南投进做嘛是50-60块啊，人无受到风台影响啊，咱台东受到风台影响，平啊顶起嘛，所以150块，咱台东县政府做了什么事情？包括议员，你希望我们县政府在扮演什么角色？比如说你这个部分，不是我问你嘛，你在当处长，我问你啊，你觉得台东县政府应该扮演什么样的角色？在这样的情况下，我们这个产业已经没有竞争力的情况下，台东县政府应该做什么事情？我想去年在我们用善款来做那个转做的部分，就是希望不要超量，不要过量。来做，希望能够保持一定的量，不要太多，然后价位保持一定的价格，这个当然是我们能做的。好，这样我再请教你哈、我们香蕉今年度咱预期咱香蕉计小，会帮博嘛？这个还没发生的事情，我觉得不要预测。但是有这个可能性，对不对？我不认为你不预测，那就是你就放任这样的事情发生。各种农作物，我想全国我们香蕉在全国占3%。所以各种农作物，像那一年西部大灾害的时候，大洪灾的时候，我们台东香蕉价位很高。去年我们台东这个价在第一次尼伯特的时候影响很大，但是价位没影响。是到后来，那就简单讲，就是台东县政府对这件事情，但呢，你听我讲啊，比例的问题，你都拢无要有啥物计划农业这四个字，对你来讲是完全无咧做。包爷，你讲这不，当然你的要求是比较高一点的、啊。实际上，你假如说我们县政府在这边都没有努力的话，这又有一点那个。好啦，你卖受气，我等下要讲的不是要甲你批评啦哦。我是我听讲来，处长，我再问你。我跟你讲，我们百分之三，我们在很多方面来讲，就是我请教你，南靖翁来西克亚台东净种植面积有多大？我们前台东县的市价是5000公顷，五千公顷。啊，咱拄啊，你个拟定在讲来讲，这个台农发来台东被我讲的是被弃作市价，然后从早期在大概7-8年前。凤梨世家大概是1500公顷，然后经过这6-7年，现在目前大概是2500公顷。2500公顷。但是它跟大木世家是5000公顷是一个常数。对。然后比例是从3500:1500。啊，你认为？2500:2500。啊，你认为加做200公顷的客座啦吼，会影响到计小无？报告议员，假如说你外销能够通路能够打通的话，当然越多越好。越多越好。假如说你外销路没有办法打通的话，当然是有排挤作用，就是这样而已啊。所以问题无伫咧即个人要来做这個，唔是上重要的问题嘛。重点是，那照你来讲，本身都能够，就刚刚我答复吴秀而言的，这个假如说你能够打出那通道，这个当然对我台都是好处的。那处长，我要讲的是吼，伊当咧美中央嘛，我进来美管进户嘛。如果说现在如果会发生预期会发生这样的事情。台东县政府，你不是应该有一些作为吗？我们当然是跟中央反映啦、啊，大家就中央反映，就什么都中央反映。今天被踢一条龙啊，甲中央推挤推过，拢中央的问题，啊，你就无需要用跟顶啊。我想你台东县政府啊，你想要发声的，当然是为台东县民发声嘛。我觉得你不是帮中央政府发声嘛，我当然啊，为台东县民。是啊，你是台东县民选出的县议员，所以当然你是以地方的利益。所以我进交代的台东县政府爱做嘛，不是我交代中央嘛。不是啦，我现在讲的就是说，你的立场是跟我们一样的。来，处长请坐。你的立场跟我们是一样嘛？好了，我再凸显一个问题啊，处长请坐，你卖手机啊，不是，还有4分钟，我还有重要的问题要问。来，请坐。你不是代表中央，其实跟我们立场是一样的。我知啦，我在跟你要求啦哈、喔。来，那个管理处长，是议员好，请教你一下啊、喔，昨天有问题问到一半 ，ADT 哦、喔，那个现在那个地方招商情况好不好？目前我们有4栋的，那4栋魅力商店群的部分招商状况是比较好，
然后另外一个就是原住民的商店群那一个部分，目前是还在招商当中。啊，下个月要开幕了，还有一个月的时间，点交这个月底点交，四月点交了，四月点交、那原民出网说到这个月才点交，是他们那一栋而已啦。原住民的部分还没有点交，因为我们是分区点交的。我问你哈、现在租一间价格是多少？他好像用平算的嘛。他们租一间给人家的这个价钱我不清楚。不，那你要知道啊，对不对？现在坊间反映说，因为他价钱是跟店家去谈的，目前他还没有告诉我。所以用话的对啦，就不一定每一间价格不一定，楼层不同，这个来客率不同，所以价格不一样。因为这是商业的行为嘛，所以他会跟店家去谈说，我这一栋面积多少位置，他们会自己去谈，所以最后的谈定的价钱，我目前的确还没有。那个我希望是动态了解啦，就是随时能够了解。民间现在反映啊，讲啊这预期讲这做不起来，因为价小伤悬啊，税科做到遐尼税，开遐尼侪钱着，啊人家租较万五块。哎，迄伫个一个伊个什么货柜屋内底，货屋内底租一间公，听讲要5万，我是虾米人敢去租这啊？都介绍我不确定啊，但是我问你啊，但是你也不知道价格嘛？晓得，因为我那不知道，你也不知道价格的情况下，民众欧北供，咱嘛唔知咩样回应啊？对，他就讲说这个部分我没有听过有开这么高的价钱啊。不过会后我们会再来问 ATT 是不是有对了解一下实际的价格，是他有开到这么高的价钱，这我真的。不知道啊，介绍爱求税科叫你没人哦。税科的价格一开始7900多啊，最后是15000嘛。这介绍就没人诶，哦，啊无吧，像安尼，大家都嘛要来租，安尼好不？因为报告议员那个，我们不是唱衰他，我们当然希望那都一定回家大平的土地啊，而且是台东的亮点区域啦，我们当然希望他能够做好。但是这个做好的过程当中，第一个我们希望呢。他不要完全纯粹都是商业考量嘛，就是当初我盖这个建筑物是要做原住民的商品的展售区，你别再起来卖肉丸啊，哦，你要朝这个方向去做啊，哦，我是预设性问题，这是我们要监督他的嘛，要去做的。第一个就是他能够朝原定的方向去执行，第二个部分哦，就是说他未来的整体规划对于台东的这个经济发展，他到底真的有没有帮助，这是你们要去考虑的，等等等这些就是。现在要求你们，哦，管理处要去动态，不是说等到他已经做完了，公布今天要开幕了，哦，进去才说哦，来这卖肉丸，这里卖蚵仔米线，那能看吗？我们其实一直都有在询问啊，那因为但是得不到答案，对，因为他们都说他们还在接洽啦，所以可能也没有很明确，所以他们也不会告诉我们啊。啊，不过我们是一直都有在询问，因为我们也很想知道他现在找到了谁呀、啊？对对对了，动态了解一下。对，是我们都一直在询问。希望能够顺利在六月底开幕了哈。至于我讲的那个西干八个这个问题啊，你说他的工期是240几天是？还210几天？210天。210天啊，你延后给他延后多久时间？365天。没有那么多天。你不是说延长了1年？那个徐科长，请问你最后他罚了多少天的？来，那个我请徐科长说明一下工程的部分。跟议员报告，我们最后他裁处预期的部分是36天。36天啊，总共罚了多少钱？因为他的工程造价是1亿。亿、然后就是千分之一，每天千分之一。对，是多少钱？我要算一下。啊还有其他的违约，才罚了36天啊，所以总共你给他延长多少时间？我们总共延长哦，变更设计的增加工期哦，给他79天。79天。然后还有一些阴雨啊、台风，还有一些变更设计展延的哦，那个都有陆陆续续给他啊。所以说，其实中间我们都会尽量不是取一个公平，而且对我们县府在执行契约上面最。时间上的关系哦，所以麻烦你会后把这个资料给我，好不好？谢谢，谢议员。好，谢谢。我们请林崇汉林议员。谢谢大家主席，大家早安。请农业处长，是吧？议员早，嘿。那个县长的施政报告里面有一个有机农特产品的冷冻库及厂房的新建工程，是这个是花东基金的计划嘛？对。
目前争取到经费有多少钱？6000多万。确定了吗？确定，现在已经在设计，现在大概我们预计在下个月来开始发包，啊，盖在那个肉品市场，土地都没有问题。执行期间大概在1年吧。对，明年年底哈。我们希望在明年以前可以完成。所以这个也没有回返的余地了啦哈。啊？也没有可能取消了，就是确定了。他们都已经在做，都没有停。啊，不过处长真的哈，本席要被你害死啊！为什么我会讲这句话呢？因为你记不记得这个地方以前是曼磊场地，对对吧哈？对，当时农业处在这个建造这个曼磊场地，听说连建造使用执照什么都没有，对不对？这事实嘛？啊，这个本席都有去调查过，这个你也不用对承认或否认了哈。那是当时农业处把这个球场盖起来之后。那既没有建造也没有使用执照，那本席啊去年接任曼磊会主委的时候，我曾经跟教育处希望教育处能够接回管理哈、我们也希望教育处能够拨一笔经费哈、能够维修它成为我们台中县曼磊的主场地，而且那个地方很好停车，结果你这样一搞，我们曼磊以后要到台中县的那个沙滩上面去打球了啊。谢谢一眼。其实不是谢谢一眼，久没有你先听我讲。我今天想要追究你的是因为什么原因？是因为你在做这个计划的时候，你根本都没有，你把这个烫手山芋丢给教育处，叫教育处帮你管理。但是你现在你要做这个东西，你也没知会教育处啊。我问了教育处的承办人员，说农业处为什么会把这块地收回去，你也没讲，那也没有跟他说明说我们要做什么。所以我去询问教育处的时候，教育处你到底你已经去年跟我答应我说要有经费来维修这个场地，那他跟我回答说抱歉不好意思，我们那个场地现在已经变成要放那个蔬果了。所以你说你要不要害死了，这样好了啦，是吧？你怎么弥补我啦？你帮我找一块地吧，可以吗？可以吗？啊，不然的话你慢点，你告诉他去哪里打嘛。那个地方大概已经。教育处对那个地方大概没有继续管理，已经好长一段时间了啦。是你们没有管理，推给他们管理，是他们没有管理，乱他拉一通。是因为你们没有使用执照，你们也没有能力管理嘛，所以才会给教育处管理嘛。那这个可能有牵扯到社会体育的活动，那你其他管理，那、我也跟处长讲好，跟教育处长讲好说，我们希望给他拨点经费，给他维修，把红土重铺。因为很多曼磊队都认为说那个场地是以后非常可以成为一个台中县的曼磊中心的，结果你现在又搞个仓储，啊，所以你现在你怎么弥补我？哎，我去问教育处啊，那教育处被我骂了一段时间，他又跟我讲说啊，这个处长，农业处长把这个收回去哈、但是也没有知会我们，所以我也不知道怎么跟议员您报告这样，那怎么办？算你帮我找一块地吧。我们欢迎到森林公园去打球了，嘿，但是就不要做固定的设施了、那你欢迎到森林公园草地去运动。那你规划一下嘛，好不好？你台东县目前县立的曼磊场在南网，但是因为牵扯到南网国小没有运动场，所以我们曼磊委员会尊重台东县的教育，我们希望南网国小能够充分的使用场地，所以我们希望把它的管理权，我们现在暂时把它管理权回归给南网国小。那部卡达尼部的曼磊场办了一场，然后因为部落的抗争也没有了，我想这个部分我们会再跟那个地震处考虑看看，是吧？我想那个沈处长哈、他对现有的国有土地大概比较了解，我们了解看看。我想哪些部分可以来用？那个处长，我要去坚持我的立场了哈。是我今天不是因为接任这个曼磊主委才会讲这样的话，因为我希望台东县的曼磊环境哈是越来越好。是，可是曼磊它本身需要很大的场地哈，这个你也知道嘛哈，总不能在沙滩上面画个线哈，用粉白灰画一画就可以打了哈。啊，你刚才有说这个森林用地哈，我觉得你这构想不错，你要不要规划一下？我会跟沈处长再沟通规划一下，好不好？看两座就好了嘛，简易球场就好了嘛。我知道那边附近哈、有一些国有土地啊，目前我想有些土地我们了解一下，对啊，它面积大概1-2公顷嘛，然后我们再跟教育处几个单位再协调，好不好？可以吗？
我当然我们会愿意来。我除了你要讲，我缺精神来的，你可以。我来媒合了，来协助，来帮我协助了，你主导嘛，你要帮我嘛。假如说沈处长说可以，我就全力配合。好，跟谁？哪个处长？沈处长，哎，那个地震处的沈处长啊，地震处长，因为他对土地比较了解，在附近哎。好，处长，那地震处长可以合作一下吗？啊，可以吗？我们两座而已嘛，那没有多少钱嘛。我们基于县府的单位，我们会就我们的能量来协助农业处了、啊。至于这个土地要找在哪里，或是要他找到多适合的，我们还要另外再考虑。哦，对，你们两个算好。森林公园能不能？因为拜托了哈，你们两个算。台东县人卖你的团队哦，100多个球队哦，哪天我带这100个球队来去跟两位处长陈情，好不好，处长？帮忙一下嘛。你看我本来好的计划又被你打坏了，现在慢垒场只能在我家打了嘞。哦，是吧？两位处长辛苦了，好不好？我是帮慢垒发声，处长你不要误会哈、哦。我今天跟你讲，只是因为刚好你从中这样哈、哦、切进哈、哦，我害得我手足无措。我去问教育处说啊，不见了，哇，这个慢垒场不见了，害我、哦、哇，我没有办法去跟这个所有爱好慢垒运动的人来解释啊。我处长希望你。能够费下心，如果真的在森林公园可以有这么一两块的练习场或者是比赛场的话，我们真的我会代表所有台中县的喜好慢垒运动的这个慢垒的运动者哈，特别要感谢你们，感谢县政府，好不好？可以吗，处长？今天处长请坐，农业处长请坐，处长请坐。主席欢迎到这边哈，谢谢大会主席。我是跟你讲，文化处也可以啊，人事处啊。大家一起来配合啊，你那个慢垒就可以成立了。好，谢谢林崇汉林议员，我们接下来请谢贤义谢议员。谢谢大会主席啊。那个管理处的处长啊，我想请问一下，是你当初也当过绿岛站的站长嘛，在东莞处的时候，是我们的观光绿岛的观光的这个进程里边呢、啊，嗯，我们有一些观光的事业啊，会受到我们法规的限制啊。是啊。啊，比如说，立岛国小在推这个，公馆国小在推这个潜水毕业典礼，哦，叫港埠里边哦、啊，潜水，让立岛国小六年级的学生学潜水，然后下去领毕业证书哦、啊，到水底去领，底去领毕业证书哦、啊。这是一个创举啦，哦，这个是一个特色学校。嗯，那他们也有独木舟的这个环岛，在毕业典礼的时候必须要有这样的情况哈、哦。那民间的业者哈、哦，因为这个东西是等于是很多先进国家都在玩的东西嘛，但是我们这个绿岛这些港澳啊，嗯，这些渔港、啊，嗯，它要进出的方面。你认为是不是应该也要有给他们有进出港的这个？他因为他那个，不是机动的，啊、哦，他不是机械式的那种，这种机动船、啊、你认为呢？是不是应该去推广？他们是什么船？因为船独木舟啊，哦，独木舟啊，哎，他也不是因为港口的那个进出船的管理。是农业处的部分，我不清楚。站在你观光旅游的立场，是不是要鼓励这样子的？我当然希望就是渔港哈、哦，能够如果不影响渔民的捕鱼的作业之下，能够也发展观光，那当然很好。这个是一个原则的问题吧？是、哦、是。处长，你请坐，我请农业处长啊、哦。农业处长，我常常听到啊、哦，如果有相关的渔港的这些。进出啦，或是使用的问题啊，你就会说尊重议会，是不是这样？现在是鱼港是鱼会的管，还是咱农业处的管？我们一般请议会是代管的，主要主管机关还是县政府，还是县政府对。这样好不好？是。我要这个鱼港的。一些相关的管理的办法的法规，好不好？可以不可以给我？可以。哦，让我来了解一下，因为我昨天晚上我在家里哈、哦，有百姓跑去我家里就谈到这个问题了。啊，我也记得我以前哦，为了绿岛要
平衡的发展哦。当然，我对渔民是无话讲啊，我接近渔民，你拢有看到。但是一般的渔船，甲遐渔民啊，根本袂去注意讲，只要你无妨碍到我的进出港或是我的停泊，那是 OK 的啦。而且我们也在推展娱乐渔船嘛，对不对？然后绿岛四面都是珊瑚礁啊，那不然你就划定一个地方，让他们观光旅游业者去做这样从事这样的活动。那如果要借用你们的渔港，我这一次啊，像那个公馆国小啊，他们的一个海上运动会就在船澳里边啊，结果那个因为公文书可能比较慢抵达，你知不知道海巡的要去叫他禁止他们活动？我们那个公馆国小的主任就讲啊，那你就现情况给他逮捕啊，那就逮捕啊，逮捕那些学生啊。这个已经行之有年，好几年就办这样的，还得到中央的这个特色学校的这个，对不对？我们还县府还表扬他呢。哦，而且绿岛还要以后还要是成为一个潜水的一个圣地啦。所以我们学校有在课余之外，在帮学生训练以后我们的下一代啊，大家懂得潜水，大家以后往这个中央的这个目标啊，我们在前进。所以这个渔港，我要的是你们的给我那些管理的法规，不要老是什么事情就丢给一位。报告议员哈，事实上你的很多观念哈，我事实上都有听进去，而且对你的观念也很支持。没有，这样好了，处长说明一下。处长不用说明，我这样子好了。处长你不用说明，你不用说明，因为我的时间还要给是张政委议员了哈。你给我这个渔港的管理的一些法规跟办法，没有问题啊，还有前者问题，这些资料书面的给我，好不好？事实上我们会，然后我了解一下，我了解了以后，我们再来讨论哦。我们是解决问题了哈，不是说工作检讨，是检讨那两个字没有错，可是检讨还有很多面向的检讨，就是说我们来沟通嘛，沟通完了以后，我们来均衡这个岛屿的发展，我们照顾渔民，也相对的，我们要给观光旅游有一些空间。所以处长你请坐，我要这些资料，好不好？让我好好研究一下这些相关的法规以后，我才有办法再来提出这样的工作检讨，好不好？好，谢谢。好，谢谢。我把时间，道主席，我把时间让给我们张议员，谢谢。好，谢谢我的同仁哈，大会主席，谢谢。管理处，来，处长。是。交通科为什么在你那里？当然。成立的目的就是因为交通跟观光的发展其实是非常重要，息息相关的。怎么样的连结？所以交通科的业务大概就是负责我们啊，就是协调中央的，比如说铁路啊、航空啊、海运啊这些班表啊，还有班次啊这些的行政的一些处理的协调的工作。然后呢？然后还有我们市区公车。市区公车、普悠玛公车，这个部分也是我们交通科的业务。那么你们目前办理的部分有没有达到你最佳的运量？市区公车吗？假定说我一个观光客，你们现在你看那个县长的施政报告第42页，即便你开办了台铁的列车。然后他在台东下车了以后，他怎么样应用我们在地的交通工具？这个不是应该是交通科来去做最佳的连结吗？是没有错，我们一定要做最好的连结，无缝的接轨。我听听看你们是怎么做的，因为我看不到。我可以请交通科长补充说明吗？细节的部分。可以。谢谢议员。可以。感谢张议员啊，对于交通科的这个指教。原则上我们张议员刚刚一个点到的，就是说
这几年来哈，其实我们整个观光蓬勃的发展，所以对于比如说大型的赛事，好一直来，然后包括这个我们目前因为我听这样子我就知道了，其实你们没有很清楚理解到这个科的重要性。当台东要发展观光的时候，重要的是县内自己怎么整合我们自己的交通能量嘛，帮它的安全，把它的能量运输的能量发挥到最大，不然要这个科就没有意义了。来台东观光不是要让人家自己开车过来，而是尽量运用中央的这些大型的交通工具嘛，譬如火车，譬如飞机，尽量少用私家车。台东是一个非常好的环境，是我们必须要从空污开始去掌控。这么多的车辆，其实 PM2.5 最多的都是我们这些汽车的排放量嘛，不是吗？当你有600万的人口来到台东观光的时候，它是耗费了多少的这个私家车的资源？如果我们可以从交通科，从你这里，从处长的观念开始正视，把整个可以用的公共交通运输做一个强烈的整合，其实台中不会是寸步难行啊，不是这样吗？是吧？其实我们都在努力啊，处长。记得不是只靠外面人家建，不是，而是我们创造一个空间让他们可以来。讲到台东就觉得交通不便，这是不对的。台东不是交通不便，而是我们有没有给他准备好他要怎么样走行至这个，多重要啊。对，科长，记得每一个科给你，你都要让他处长，每一个科给你，你都要让他充分发挥他的功能嘛。一定的，好不好？对，交通不是只有做交通建设啊，那不是高明啊。国家要给你多少建设，200亿都没有嘛。你看我们这次20亿而已，不是吗？8800亿的，谁都不理你。但是现有的东西，你能够把它整合，创造出属于我们自己的交通特色。这才是你的高明啊！是，所以我们现在就是努力啊，包括我们的专列、观光列车，都是我们交通科这边极力，我们一直都在努力的争取。然后普悠玛公车，我们会让它更优化，就是普悠玛那个是中央的，我们没办法，你只要做好属于我们自己的，好不好？好，谢谢，是谢谢，好，谢谢。我们接下来请江坚硕江议员，我在外面等你后。谢谢主席，我还是就教育我们管理处。我们政委议员讲得很好，要让游客利用公共运输的工具到台东来，是减少，就所谓节能减碳嘛，对，减少碳排放。嗯，然后我们在地的公共运输是否足够，可以提供便利的行的这个问题，这是我们要去考虑的。对，但是现在我们所知道就是。我们连在地的人要搭个公车班车都很少，是都很不容易，真的。为什么？我们在地人少，嗯，所以它的运能班次这个要有差别性的这个安排嘛，所以要跟这个公车的公司，经营公车的公司要去协调，我们在什么样的时间要多排一些班次，什么样时间少一些班次，要配合地方的作息，然后配合假日，这样子才会有一个基本的一个交通的顺畅。好，那另外就是县长在施政报告特别提起的武装型的这个共享单车，嗯，那最近引起大家相当热烈的这个讨论。对，它是从新加坡引进过来的，对，新加坡的公司，在新加坡 OK， 为什么？公民素养的问题。新加坡，因为他你如果犯个小错都要受到严刑，啊，法治的国家。在台湾不是，在台湾是我想怎么样就怎么样，我怀疑的恶魔就立即变了，所以就会有很多的乱象，在试用期间就产生了这么多的乱象。不应该发生的事情都发生了。对，那让我们不禁担忧，如果大量引进了之后会是怎么样的一个乱象。我们不要说对自行车出租业者的影响，这个我们不去讨论，因为事实上根据个人的需要嘛，而且
讲句难听的话，如果叫我去骑那个共享单车，我可能骑不动啊。啊，我要骑那个有变速的，可以调整的哈、啊，才可以比较节省体力。各有利弊嘛，但是重点是共享单车，我们现在已经看到，如果在大量引进，然后没有做适度的规范，会对我们的市容造成相当严重的伤害。你说？对，议员，报告议员，其实这个乱象的问题，其实在这一阵子我们都有看到，不管是乱停车啊，或是就是也许有的就是会破坏车子啊，这种情况都有，尤其是对市容的影响。所以我们最近啊，我们会跟国际处就是赶快来召开这样的一个检讨会议，然后看我们相关的配套措施哪一个部分不足的地方，我们尽快来改善啊。因为我们希望好不容易有一个共享单车进驻到台东，因为它其实是就是便利短程的人哈，就是能够很方便使用。我相信我们也希望它能够一直长久的在台东经营啊。所以这个乱象的部分呢，我们会尽快找相关的单位哈，再来一起讨论，好来解决这样的问题。对，同时我们要加强宣导，给你方便不是给让你随便啊。是啊，是啊。好、哦，这个公民素养我们也要慢慢的来培养。我们，媒体上面我们要做一些短片来去做宣导。好，好，哦、好的。另外，因为陆客不来，导致我们的观光业惨况哈，空前。为了要生存，甚至连五星级的饭店都要削价竞争，连带的就影响了一般本来做国内客旅客的这一些观光业者。这种乱象如果任令它继续这样恶化下去的话，台东真的会更惨。所以，您管理处应当要召集这些观光业者，大家来研拟一下，研究一下，不要彼此伤害，是不是？大家要生存没有错，但是不要彼此伤害。你削价竞争也不要削价到那种程度啊！你该是什么等级就是什么等级嘛，要不然的话，到最后受害的是自己。所以这个业者的自律的这个部分，我们应该要介入。您的看法呢？报告议员，这个情形其实我们也很清楚了哈。那因为业者之间他们有他们自己的经营策略，我们也只能道德的上的劝说啦。就是大家不要恶性的削价竞争。但是这个动作我们要做啊。是。我们如果不做，他们真的就这样子恶性竞争下去啊。是，可是到最后大家都没饭吃。对，可是真的我只能说，我们官方也只能做一个道德上的劝说，就是希望大家不要这样子恶性的削价竞争。那我们公部门该努力怎么去把客人引进到台东来，这是我想我们管理处一直都很努力的在想怎么。我们是创造机会嘛。对，我一直除了我们国内的旅客，因为我们国旅就是集中在假日嘛，那除了假日其他的时间我一定就要从国外的客人引进来。国旅不一定是假日啦，看什么样的阶层啦。对，不同的客群呢，就不同的时间来嘛。就是除了我们国旅以外的客人，哈，然后当然大家现在就是因为陆客少了，将近到目前为止啦，比去年的同期比较大概少了60%左右，对台东的确影响是非常大啦。那这个部分我们也只能努力的从邻近的一些比如说香港啊，新加坡或日本这边的客人，尽量把他们拉到台东来。我想这个部分我们会持续再来努力。对，希望持续朝这个方向来努力。据了解，好像县长也为了这个问题，也特别到日本去，也去洽谈包机的那个业务嘛。像我们6月15号还要再去谈包机的事情，就是除了我们今年的暑假7月14到8月几号，25号，我们今年还是香港会包机过来台东直飞了哈。那除了这个暑假期间的包机以外，我们其实这次去香港还会再谈，就是香港快运能不能就是定期的，从香港飞到台东来就直飞。所以这个方向我们一直都没有改变过，一直都要努力再去跟香港快运公司来谈，因为它算是比较廉价的航空啊。然后如果能够直飞到台东来，我想对因为香港的客人一年大概有150万左右是来到台湾的。
可是来到台东的人数其实不多嘛，到台东的不多。所以我们希望把那150万的人，哦，至少要多拉一些直接到台东来。啊，我想这个方向我们一直在朝这个目标在努力。所以我们要设法来去创造机会，是，不然的话，观光业惨，我们台东县民的生活水平也会跟着降低啊。是是，因为收入也会跟着少嘛，因为很多是在依附观光业生存的，啊。是是，没有错。所以这方面的这个工作务必不能懈怠。我了解，我们都一直有在努力朝这个目标来前进。好，接下来，因为观光带来人潮，造成地方的惨况，多良火车站，在地部落的人真的是苦不堪言，要出个门也困难，回家更困难。整个马路，整个这道路就这样四米宽，甚至只有3米宽，要过路都要经过都没有办法，因为都是游客，按个喇叭或跟他打个招呼，还被人家白眼。所以我们应该要来去克服。我一个多月前曾经跟处里头，不知道是哪位同仁打电话给我，那天刚好我是反映，我在脸书上反映这个火车站的这个问题，结果有一位同仁打电话，我不记得他是谁了，但我跟他讲说，管理处一定要设法解决这个问题，我们让游客的动线跟在地居民的动线把它区隔开来，什么办法？只有一个办法，开一条步道。是，议员您讲对了，因为我们这次多良，其实我们有跟观光局争取到一笔经费，那因为我们现在管理处没有做工程，所以工程的设计跟施工现在都是在建设处，那协调建设处协助吧。建设处有，我们其实一直有密切在讨论，所以您议员您的反映的意见就是有一个步道，那建设处也有听进去，也有设计，就是邀请部落的人来开个协调会。好的，怎么样做比较符合他们的期盼，然后有什么样的路线可以开辟作为步道来取代现行游客的动线，我想这样会比较好啊。啊，本席因为脚不太方便，要不然我就亲自带你们去走，用脚就可以走出来了，我不相信找不到一条路可以走。应当从它的北侧这条野溪这个地方，一个小山涧这个地方，从这个地方应该可以找出一条路上到火车站，这样子呢可以避开部落的这个动线，这样子对部落才不会造成干扰。好，议员您的建议哈，我在就是因为这段时间我找一下建设处，看他们有没有时间，我们跟议员约个时间来会看一下。好，看那个路线，要去会看通知我虽然不能够走，是是，不能走，但是我起码我可以到场啊。好，我可以帮忙协调部落的意见。好，那我们来安排时间。好，谢谢。再来看议员你的时间，我们会再来。好，时间到了，会看，谢谢。好，谢谢大会主席，谢谢。好，谢谢江接受对地方这么用心啊。其实多良真的要像江议员讲的啦，要分开啦，跟地方居民跟游客要分开啦，不然以后真的会吵起来。好，感谢各位。我们各局处所长还有各位科长哈，我看人事好像都没有人问了这两天了，啊，人事处可能大家都比较不关心哦。人事处两天。嗯，好，谢谢各位，我们早上的会议就到这里告一段落，我们明天再继续开会。好，谢谢各位，谢谢。